Hello Star C So Channel 的朋友们，大家好！感恩大家一直以来对频道的支持和喜爱。那今天呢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啊，在录制这一则占卜的时候，是我们2022年的冬至。那马上呢也要来到我们的圣诞节以及我们2023年的元旦了。在这个特别的日子啊，帮助大家做一个大众占卜，来看一下宇宙给冬至和圣诞节之后，我们一份什么样的礼物啊？希望可以通过这个特别的时间点来帮助大家去接到宇宙的幸运、祝福以及指引。冬至是一个很特别的日子啊，我们知道在塔罗当中会有四季牌阵，那会借用季节转换这一天特殊能量，帮助大家做一个运势指引。当然了，在冬至过去这一天，其实我们也正在迎接2023年整个年度的这个气氛以及运势磁场，所以希望大家可以在年尾的时候多花一点时间来做我们的调节，安住在我们自身的调节上，多去照顾我们自己，以及用一个安心的状态，用一个平静的状态和频率来对待我们的生活。那有可能大家最近会比较忙碌，或者说也会在面对很多问题啊，但是生活就是这样，在周而复始。同样希望大家在忙碌的生活之中，或者说我们的情绪，我们所面临的难题以外，也给一点时间留给我们自己，去关爱我们自己，理解我们自己，以及照顾和整理我们自己。Starcy 也要在这里感恩大家这一年的陪伴。那我们又在一起度过了一个特别的一年。这一个年度当中呢，我们有很多不同的这个灵性上的体验，我们也做了很多大众占卜的单元。那如果刚刚点进这个频道的朋友呢，也欢迎大家来到Starcy 的频道，跟 Starcy 做一个灵性的连接。希望我们可以在未来一个年度当中也互相陪伴，互相的帮助，互相的给予对方能量去成长。希望我们可以在一个爱的频率当中去扬升和提高我们的自身频率，去迎接宇宙给我们的祝福。那希望每个朋友都可以在今天的占卜当中找到你们的幸运，找到你们的转运的关键点。也希望在占卜当中切实的传递宇宙给大家的讯息和信号。祝福大家，也感恩大家。好。那在我们的正式占卜开始之前呢，我们要一起来做一个冥想。今天我们的冥想也会花几分钟的时间啊。我们今天冥想要连接我们的宇宙，那通过宇宙给我们的这个能量啊，来帮助我们调节我们的频率，净化我们自身的能量场，以及给我们各个脉轮一个疗愈。好，大家呢可以在安全的状况之下闭上双眼，以及大家可以找一个比较安静的环境，比如说睡前啦，比如说我们做完瑜伽，比如说我们刚刚洗好澡要休息一下的时候，在一个比较安静或空旷的环境当中，给我们自己几分钟的时间，给我们的身体和我们的细胞、呃我们的小我、我们的高我一个时间去连接和呼吸。好，那让我们一起呢，通过声音震动的方式，一起来连接宇宙。让我们一起来倾听宇宙的声音。让我们静静的闭上双眼，开始调整我们的呼吸。深深的吸气，再深深的吐出来。让我们一起做3次。让我们一起来感受来自宇宙的光线，像一条静静的河流，轻轻的倾泻下来，从我们的头顶开始，慢慢的在我们的身体中流淌。让我们从头顶开始放松，放松我们紧绷的神经和肌肉，放下我们的负担和压力。让我们放松我们的脖颈，放松我们的肩膀，放松我们的脊背、腰椎、双腿、膝盖到脚踝。
让我们感受这个能量的光线正在清澈的穿越我们的身体。好，我们再次深呼吸。让我们一起来感受我们的身体和大地的连接。无论当下大家处在什么样的空间，我们都可以感受，在我们所在的空间，从我们的脚底开始，在静静的、慢慢的、温柔的盘踞着一股能量。我们静静的呼吸，让这个能量扩大，充满我们所在的空间。让我们一起来感受这个能量静静的向上，开始进入我们的脉轮。从我们的海底轮开始，到我们的脐轮，到我们的太阳轮，到我们的心轮，到我们的喉轮，到我们的三眼轮，到达我们的顶轮。随着我们的呼吸，我们的能量正在如此循环。让我们一起来调整我们的频率，让这股能量扩大，并和宇宙重新连接在一起。日升月落，斗转星移。无论外界在怎么样的变化，我们处在什么样的时空，在做着哪一个我，真实的我们，来自源头的我们，永远都是最初的那一个，也是永远被爱着的那一个。让我们一起来感受这一刻的我，也是源头的我。
感恩大家，也感恩宇宙。我们今天的冥想就完成了。好，感受到啊，在这个时节当中，我们的冥想里边带着大家很多的能量和情绪。也感受到大家最近的一段时间呢，多少会有一些疲惫，但是当中还是饱含着希望，饱含着爱和勇气的。宇宙在这里，我觉得正在为大家鼓掌，有这种鼓励和欣喜的意味，也感受到了大家的成长。让我们再次在这里一起来感恩大家，也感恩宇宙。希望在这个特殊的时节、特殊的日子当中，能够带给大家宇宙的能量。也让我们一起加油。好，那下面呢，让我们一起来开始今天的选牌哦。睁开双眼呢，大家可以看到眼前有五副组牌啊，已经是抽好的。今天我们用的是一套塔罗牌，我们会把每一张卡牌当成宇宙的一个礼物。大家可以凭借第一直觉，首先来进行这个卡牌的选择。对哪一副组牌的位置、能量有所感应的话，大家就可以当机立断的去选择这副组牌了。OK， 从左到右呢是1、2、3、4、5的5副组牌。那今天呢，我们是要送给大家一个宇宙的礼物因此呢，不会去限制大家要选择多少副卡牌，或者说大家需要做一个什么样的组合。哪一副牌是给大家什么样的讯号，大家可以自由的去运用这个大众占卜来为大家所用。所以呢，大家可以选择多副有感应的组牌。那为了方便大家的选择，今天我们用天然石当成参照物，来供大家进行一个能量的参照和对应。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参照的天然石是一颗孔雀石。好，绿色。这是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的参照天然石。我们的第二副组牌参照天然石是，白色的方解石很像一颗冰糖，一颗方糖，好吧？好，透明的方解石。好，我们第三副组牌参照天然石是紫色的水晶牙。好，是一颗发芽了的水晶我们第四副组牌参照天然石是很像一颗软糖的太阳石。好，有橙红色和乳白色的颜色在当中这是第四副组牌的天然石。我们第五副参照天然石是粉色水晶。好，一颗粉色水晶的天然石切片。大家可以凭借第一直觉来进行选择了。如果还没有选好的朋友们也不要紧张，不要着急，可以点开暂停键来进行一个选择。选好的朋友们，大家有没有记住选好哪一副组牌呢？让我们一起来开始今天的抽牌和读牌吧。选到我们最左边第一副组牌一颗绿色孔雀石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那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的主题呢是2022的冬至以及圣诞来临之时，来自宇宙的一份礼物。这份礼物呢有可能是关乎于我们的整体生活，我们的运势，有可能关乎于我们的情感、事业、财富等等。那 Starseed 会把卡牌当中直接反映出来的能量传递给大家。那希望可以帮助到前来第一副组牌的朋友们大家有可能选到了几副好，那第一副组牌的朋友，我们首先一起来看一下这颗绿色的孔雀石所对应的 Tarot 塔罗牌当中是什么样的能量？我们一起来揭开我们今天主牌OK， 我们看到了Queen of Swords， 好，宝剑的皇后。这副牌好美哦。我们可以看到宝剑皇后皇后的身上有一个战斗的号角，然后跟传统塔罗牌是一样的，皇后的一只手是在接纳，一只手是在判断的杀伐决断的。我们可以看到象征着灵性，象征着直觉、感应和号召力的雄鹰。这副牌的朋友我感受到
你们的礼物是什么？你们在这个有可能是这个占卜当下，有可能这个时节这几天来临的时候，你突然会变得头脑很清晰。就是如果你之前还有点晕晕的，或者说你有可能有点迷茫，你对于当下的一些现况分辨不清，或者说你会有一点非黑即白的一些判断，比如说这件事情就是好就是坏，我就是可以就是不可以等等，你会在这个冬至和圣诞来临的时候完全清晰下来。有可能你会做一个真正的inventory， 比如说这一年度你发生了什么，你做过什么，而且你未来那个目标和方向是什么，有可能会更加明确和清晰起来。所以宇宙给你的这一份礼物比较明确的就是你会有很清晰的判断，而且是偏于理性的判断。虽然说宝剑皇后里边也会带有一些阴性能量，也代表了其实你们的理性判断也会遵从你们的感觉和直觉，但同时我也感受到第一副组牌的朋友，其实你们会真正的拿出你们的智商啊，比如说我智商开始在线了，或者说我整个人开始让自己去有一个比较明确的察知，有一个明确的总结和一个明确的感受以及判断了。我觉得其实你们是很独立以及很有主张的人。我看到很多朋友，你们在这一组当中会有一种独具一格的，就属于这个世代吧，这个水平世代里边的独立性。还有就是客观，就是你们并不只是一个主观的人，你们很多时候是客观的，你们也会很明确的去看待现状，你们会对自己有一个很明晰的判断，以及你们也非常的需要在这个时候给自己一个很明确的立足点。比如说我是谁，那我在这个能量当中，我在现在这个时间点，我在这个空间、这个场面、这个生活里边，我扮演一个什么样的角色。那这份礼物也让我感到第一副牌的朋友，其实你们在之前有可能经历了一个让你们比较纠结的，让你们有可能比较迷茫的，或者说你非常需要拿出你的判断力和直觉，还有就是你的号召力啊，你的领导力等等，但你有可能迟迟的没有让自己去下某一个判断。而当下我觉得你有可能醒来了，这种醒它有可能也伴随着一种觉醒 awakening， 所以你有可能会感受得到啊，宇宙在给你什么，在这个时间点有可能复合着宇宙的能量，你走到了哪一边，你在你这个生活或者说你成长的第几个层级，你未来需要往哪个方向去前进。很多朋友有可能你们在做一个断舍离，但我觉得它并不只是生活中的，或者说情感中的，我事业中哪个层面，有可能是关乎到你整体的人生发展以及你这个质的飞跃的。有很多朋友我感觉到啊，其实你们在当下这个时间点之内，宇宙也会教你如何去变得更加独立，如何去更加理解和欣赏自己的这一份独立性跟外界的不同。你有可能不再让自己冲突或冲撞，反而会让自己站在高地，就是我会让自己独一无二的成为我行我素的我，这个时代里边有可能站在最前面的我。就是这样的一个状态。那我们今天呢，首先会帮大家去抽牌，来看一下啊，我们的塔罗给我们什么样的能量，这份礼物是什么？我们也会结合其他的神谕卡，帮大家一起来进行这个解读。我感觉到这副牌的朋友，有一些朋友，你们有可能会从那种情感和事业，或者说人际关系啊，也包括家人跟家人之间的连接等等啊，比较模糊的一个状况，或者说比较自我牺牲的状况，变成一种独立独断的状况。所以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并不会让自己在这个时间段以后有多么的不坚决，反而你会让自己很坚决的去决定我要还是不要。第一张的 Tower，OK， 我们再看一下啊，我这个牌飞出来啊。The Fool。Seven of Wands in reverse， 好，很明确啊。很多朋友啊，我觉得这副牌大家可能看到 Tower 就有可能会觉得，哇，这是什么？这是礼物吗？还是说会发生什么 ？Tower 它是逆位啊。有些朋友，我觉得你有可能刚从一个断裂性的场景当中复原，但不是每一个人，有可能之前你经历了一些让你，我有点惊讶的事情，或者说我突然迎来了一个生活的转变。我突然需要让自己去做一些改变或决断了，这有可能是你始料未及的。但是这种突然的改变，你反而从中获得了一个全新的机会的Fool。所以我觉得你们有可能会让自己在未来这个阶段当中，真正的看到你的新开始是什么。你可以让自己去关心和关怀你生活当中什么样的一个部分，或者说你干脆
就会让自己把注意力集中在自己的身上。宇宙给你的这份礼物是一个全新的 new beginnings， 也就是你不会让自己跟周围的能量和环境进行太多的牵扯，你会非常大胆的做自己，以及你不会有那么多的纠结和彷徨，或者说我心里边有一种心有余悸的感觉，有一种惴惴不安的感觉。宇宙来给你这份能量的时候，同样也赋予了你天真，让你重新找回了初心。所以当下我觉得很多朋友，你们在整个的冬至和圣诞来临的时候，你会突然的让自己轻松起来，做你的内心小孩，你会让自己看到一些新的可能性。还有就是你不会让自己在断裂的局面底下进行某一种坚持，相反你会让自己退后，你会让自己去顺应宇宙的安排，做一个新的选择。Seven of Wands in reverse， 我们可以看到权杖7号的逆位，这个也是过去的你们呢。我觉得这个的 Fool 才是新的你们，因为它毕竟是一张 Major Arcana， 就代表了你们在之前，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穿着绿绿衣服的人呢，我们可以归为他们两个是一个人的感觉。曾经你们就是说奋斗过，挣扎过，或者说你们会让自己觉得我不得不去捍卫什么，我一定要让自己去做一个什么样的人，我怎么样才能够去牢牢的保护住我的事业、我的感情、我的家园。在这个冬至和这个圣诞来临的时候，你会突然的感觉到我不需要再争取了，我就要做我自己，我也不需要再掩饰了。你可以去展现你的野心，你可以展现出你的自在，而且你不会让自己去受到情感的牵连。比如说之前一个阶段分手或被分手了，你有可能内心一直在期待，或者说你一直在给自己一个情感的规划。我觉得不管你在期待着什么，你会从这种期待当中解放。我们有期待的时候，总是会让自己沉重的。而我觉得地父朋友你们其实是轻装上阵的一个典型，你们是不会让自己在一个，比如这个环境、这个事业、这个事件它不适宜我，或者说这个朋友我跟他之间没有办法有更多的话题，我们两个没有办法讲清楚，你不会让自己为了这件事情而过度纠结，或者说过度挣扎。相反，你会觉得管他的呢，我可以让我自己大胆的往前走。其实你们在这一刻才是真正自由的，才是真正做自己的。所以宇宙这个礼物的 Fool 其实也代表你们内心小孩，它是一个0号牌。0其实是宇宙最初衷的意思，其实宇宙的意思并不是一，我们要如何合一。所有的数字其实在0面前都是未来数字，后来的数字。而我感觉到其实很多朋友，你们在回到自己的初心和原点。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会在这个季节或目前这个阶段里边突然找到一个全新的方向。比如说你突然的就不会为情所困了，你突然的就不会为了一件之前没有做完的事情所挂心忧虑了，你突然不会为了一件事情我 shock 了很久，我惊讶了很久，我迟迟的没有办法走出来。我觉得你们会真正的做自己的国王或女王，去决定什么是你想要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牌当中，宝剑女皇的姿态和她的眼神其实是很英姿飒爽的，而且这当中所饱含的东西并不是友情，我觉得它是一种真正的明理以及信任。还有就是我会去接纳我应该去接纳的，属于我的，而我不会为了那些不属于我的，或者说要去影响我，给我带来负面能量和夹杂着很多压力的信号，你会把它真正的阻挡在你的世界之外。所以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讲，其实你们内心当中真正的这种成长，真正这种蜕变，其实它已经到了一个新的阶段。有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其实是这种会让人看到了之后有一种很清新的脱俗的感觉，或者说你有可能不太容易让自己在这个事业当中有太多的染污，你会让自己真正的找到你内心当中真实的信号，你会为自己的直觉和感觉负责，这就是宇宙给你的这份礼物。我们继续看一下有没有什么追加的信号和讯息好，第一张牌飞出来了。Star 星星牌，好 Wheel of Fortune 命运之轮。我们看到命运之轮的正位好，我继续来看一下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 The Star 这个女神牌其实跟这一张神谕卡很像我们一会儿会一起来分析一下能量是什么样的。Five of Swords， 我觉得这份礼物当中其实是有祝福的。如果之前你们不得不去放弃什么，对什么要
要拔掉我的希望，要拔掉我的勇气，我对一切有可能已经不再具有一个知觉，有点麻木啊。这个阶段对你们来讲其实非常重要，因为你会在之前的这种废墟和绝望当中，真正的找到属于你的姿态。之前无论什么，宇宙要告诉你，那个你再去选择的、纠结的、等待的、惊讶的事情，有可能并不属于你，你值得更好的，you deserve better。所以说，宇宙会让你在这个阶段里边看到，其实这一切无外乎是一场业力，也是一个命运，但同时它并不是一个我们说不幸运，我们不能说它是一个诅咒，而相反，它其实是你一个走完完整业力的信号。你会在这个当中真正的把自己拔出来。这边宝剑5号啊，我们可以看到和 Queen of Swords 的能量其实非常相似。无论你遇见的是不良好的人事物，类似于小人，还是说背叛，还是说你遇见了一些让你在感情里边、在生活里边无能为力的事情，我们看的都是宝剑。也就是说，你会让自己在这个地方真正的醒来、清醒起来。很多朋友，如果你们是受了情伤，还说你们在整个下半年度，你感觉自己什么都没有很好，或者说什么都平平吧。一些朋友有可能会，真正的在自己最期望的事件里边感受到一种，比如说失望啊，甚至绝望。我觉得没有关系啊，宇宙会把你需要的和属于你的东西带到你的生活里边，而你有可能也会真正的脱离之前让你觉得无力的人事物。我觉得这种脱离一些朋友啊，要因人而异。很多人我觉得你们就是在自己的自动断舍离，还有一些朋友就是你们因为要做自己了，你没有办法让自己去附和其他的人，所以你不得不把其他的不再 support 你的能量排除到你的世界之外。可以参考任何一件事情，感情、友情，你和原生家庭的连接，你的事业，你事业中的伙伴，都算。我觉得其实是一件大事情，对于你来讲，它不只是一个我和一个人的连接，我和一件事情的连接而已。其实它是你的完整的一堂课，你的课其实是让自己回到你的初心当中。有可能之前你会因为一些，期待，我们在3D 世界当中永远都有世俗的期待啊，我期待自己是完美的，那我期待这件事情可以有一个什么结果，我期待这个人给我什么样的回馈。但其实我觉得，其实你们在整个的业力的轨道，以及这一世你们要经历当中，要有你们自己要学的课。这个命运之轮当中，我们说有 good luck， 有 change， 但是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很多书卷啊，有很多的这个像阿卡西一样的记录等等，所以说它其实也承载了你们的一部分的业力和你们要必须学习的课题。我觉得你们的指导灵在周围告诉你们，你的周围确实有敌人，你的 enemies， 你确实有敌人，你确实也有很多要去独立面对的部分，有可能你自己都觉得力不从心，或者说我一个人要面对太多，因为你们其实是非常理想主义的一群人，你们不太容易让自己单纯的降低自己的标准和要求，或者说你们不太想让自己真正的变成一个很世俗的人。所以这些牌卡都在告诉你，如果你面临的是冲击，如果你面临的是让你有一种缺失感的，或者说你不得不去面临一些不良好的人事物，人际的纠纷等等，你可以去放弃挣扎了，因为你真正的开始，你真正的一个新起点已经到来了。而之前这些不再属于你的，或者让你纠结的人事物，他们可以随着你的淡定，随着你的一次断舍离和你坚决的态度，比如说我现在要跟宇宙讲好了，我要去断舍离这件事情，你们的发愿非常的重要，所以当下你们的许愿也正在被宇宙听到啊，他们在给你带来一个新的开始。这边我们可以看一下神谕卡给我们什么样的信号啊？我们首先看到的是 Energy and Spirit Oracle， 我们抽到44号，这是一张很多天使都在这当中的卡牌 Divine Presence， 一个神圣的时刻啊 The Force of Love and Creation。 我觉得其实你们一直在等一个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时刻，你们之前跟天使和宇宙的祈祷，宇宙有回应到，还有就是你们跟太阳之神的能量连接是很强的，你们的世界在当下的可以说听这个占卜的此时此刻已经亮起来了。你的不管是之前的我觉得是纠结吧，一些朋友可能刚刚穿越过灵性的黑夜，还有一些朋友有可能你们在等一个好的消息，你们在等一个对的时间，你们在等一个 good luck 一个好运降临。宇宙要告诉你，你的好运已经要降临了，因为时间对了之前有可能时间不对，有可能你还没有学完，有可能你还在很多的这个业力的课当中有很多的这个缠绕的丝线。
很多朋友啊，这边天王的狮子10宫代表了你在事业上的一次转折，有可能你在事业上遇见了滑铁卢啊，遇见了瓶颈期，遇见了小人，遇见了抵抗不了的外界的嘈杂的信号、挫折、障碍等等。无论如何，其实我看到你们的世界重新放晴了，你们会有重新去爱和重新去创造的力量以及勇气，这是天使和宇宙以及你的指导灵给你的。好，这边第2张牌我们一起看到啊 Kintsugi， 这是一个日语啊，这张牌很有趣，它是一个日本的工艺啊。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女神，她的身上会有这个金箔，好吗？这个特别这个陶器啊 ，Kintsugi 大家了解的朋友，大家可能会知道，碎裂的陶器啊，可以用金漆把它拼起来。那无论是碗呢，还是说陶器，比如说茶杯等等啊。那上面有这种金箔的这个丝线啊，非常的艺术，而且每一件都不一样，就是 Kintsugi 的工艺啊。我们可以看到女生的大腿上都是，这很像是一个断臂的维纳斯啊，自己之前已经摔碎。但很多朋友我觉得啊，这张牌其实在告诉你们的就是接纳自己生活里边的不完美，而你们其实是最独特的一群人。我们可以看到这女神的眼神有没有一样？大家不要怕，很威严，而且我觉得很酷啊，说实话，然后也非常的符合这个时代给大家的讯号，就是完全做自己。很多朋友你们身上有水瓶和天王的元素啊，有可能你们的星盘当中有天王，还有就是狮子，然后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身上的风向是比较强的，你们有可能也是固定星座，水瓶、狮子、金牛、天蝎啊。一些朋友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讲，你们的幸运为什么到来？因为你们在找到一个做自己的方式啊，每一块金漆其实都是伤口带来的。还有就是你们也曾经经历过碎裂的 tower， 我们可以看到 tower moment， 你们曾经经历过碎裂，但是宇宙帮助你用金漆将这个塔拼好了，你世界当中的图案将会有全新的图腾，而且跟任何人都不一样，你是最独特的。还有就是你会让周围的很多人是望尘莫及的一种成长啊，你之前有可能只是一个小小的蝴蝶，或你现在是小小的一个蛹啊，有可能一些朋友还比较年轻，我不知道这样形容准不准确，毛毛虫好吗？很可爱，但其实你在这一次之后，真正展现出来的形态是让人非常意想不到的，这样的一种改变，其实是我觉得是宇宙给你的一种馈赠，还有就是这才是真正的你啊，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啊，我们抽到的这个宇宙给我们的建议和指引以及祝福是什么？首先我们看一下 The Sacred Forest。我们抽到一张，我们刚刚所讲的这个能量在这个牌当中也有所体现啊 ，Phoenix 凤凰牌 ，Transmutation。很多朋友我觉得啊，你们真正经历过的是刀山火海，因为这个瓷器啊也是要经历火烤、制火的 ，OK，灼烤才能真正成为一个艺术品，而且独一无二，好吗？展现你的顶轮的能量。所以很多朋友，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讲，一件事情的失败和滑铁卢反而成就了你。宇宙来给你的这份礼物，有可能有点痛，但是它真正的让你成为了自己。我看到你们穿越了烈火啊，很多朋友你们跟44和11很有缘分啊，有可能是你们这个双生火焰的课题啊 ，Twin Flame 的课题，Soulmate 课题都有可能。但其实对于你们来讲，这是一次爱的学习。你要把它当成一次爱的学习，还有就是凤凰在看着更高的方向，你看到的有可能是宇宙远方，你的灵魂的家园，你的一片蓝图。其实你们有很明确的、很广阔的一片天空，只要你的心态转了，你会从炽火呀、火焰山呐，真正的回到一个鲜花绽放的 OK 湖面平静的平原，你会看到真正的太阳，而不是只是夜晚的星空。所以有一些朋友，我觉得其实你们不管你们对待遇见的是什么样的事情，你们现在看到的是哪一片天空，宇宙在告诉你的就是你有最广阔的一片天空，你的世界只要是你愿意，它就可以是明亮的，并不是所谓的心灵鸡汤，而是真正的。因为其实你们身上有很明显的神给你的信号和讯息，或者说更高的频率给你带来的讯号和讯息啊。第2章我们看一下宇宙给我们什么样的一句话，送给我们在冬至和圣诞节的这一天啊。那我们这一套卡牌是一套藏传的佛教箴言，所以它有可能不会像是其他的圣诞祝福那么温馨，但是把这句话送给大家。その人を愛せないまでも気づけようとする心は捨てましょう。
You don't have to love everyone. Just don't desire to hurt them. 哇，我觉得两种语言所表达出来的情境真的是完全不同。当下 Starcy 把自己感受到的能量啊，再用第三种语言传递给大家。我们熟悉的中文啊，我感到这张牌当中其实有很明显的塔的能量，冥王星的能量，这张 Phoenix 凤凰牌的能量，有一种不爱掉就毁掉的感觉啊。我们其实并不用让自己去爱任何人，或者说我们不用逼迫自己去爱任何人。我爱不了这个人，有可能你会产生很多纠结，很多情绪啊。我们的心境里面会展现出许多的杂念，他们会不断的衍生和转变出不同的情绪。这个时候我们就会产生更多的业力啊。其实我们在3D 世界当中就是想太多嘛啊，就是从佛和神的角度来讲，Just don't desire to hurt them。只要你没有去展现出一种嗔恨心，我一定要去伤害他，我一定要去把这个陶器摔毁掉。因为在这个时候，其实你也在把自己去摔碎。其实因为你的心在那个时候是破碎的，你没有办法去展现出爱，有可能才会相反的将它成为一种恨。那这个时候你有可能会从非常完整的一个个体爆发出能量，将自己摔伤。就想象你是一个瓷器，其实我们可以是任何一个介质，我们可以是任何一件事情，比如说你是一片水晶，这都可以。当你受伤的时候，你内在爆发出能量会伤害自己，那这种能量有可能是，比如说我要给这个人一个回馈，我要给他一个反击，我要给他任何一种情绪，其实它都会让你在这个当中无法自拔，它就变成了一个真正的漩涡。这边是 Wheel of Fortune， 你要看到啊，这个愚人牌看到的是无忧无虑的远方，还有就是你会有新的机会，哪怕下一次机会有可能跟你想象的完全不同，但是你不需要让自己纠结在和等在原地以及冷在原地。我看到其实你们是暗中被关注的啊，无论是你们在意的人事物还是宇宙，但同时当下我们不能让自己只去追求我们想要的。这张牌告诉我们就是这样的一个意思。爱不了就爱不了了，但是我们不需要去伤害任何一件跟我们曾有缘的人事物，不管跟我们之间有什么样的一个渊源，我们把这个缘要么就了了，要么结成一个善缘，要么就是先去找寻我们拼凑我们自己。当我们真正成为了一个新的整体之后，你会发现啊，这个杀伐决断其实并不是我要去刺伤谁，而是你一定会去重新决定什么，你一定会重新去 order， 去显化，去决定下一步的你应该是什么样的。你们都是，我认为你们都是宇宙最完整的王子、公主、神和女神，而你们不能让自己七零八落的就把自己只放在这样的一个维度和这样的一个界面了，你会有更高的界面，好吗？所以说我们把伤害之心先放下。但我觉得其实呢，这个美丽的节日啊，也给大家一份祝福。我觉得如果你们本就没有这种我要去伤害，我要去摧毁的某一种心态，你本就将它放下，已经释然，或者说当下你无非只是在破自己的一个境界，比如说我在破我自己的某一种痴心，或者说我的一种我们说分别执着妄想嘛，破我自己的某一种概念，还是说我再去想开一件事情，说的比较白，就是我让自己再更成熟，这都是你的一种成长。而当下如果你们真正的转了我们的心念啊，改变我们的心念，境随心转嘛，你们就会有个 good luck。什么时候啊？我认为在未来的2个月之内，明年的2月是你们的一个幸运爆发点啊，从2月到8月之间，你们会有一次凤凰涅槃的改变，而这次改变无疑也是你们的一次重生，让宇宙看到一个全新的你，这是宇宙给你的一份礼物。这只是一个机会啊，因为在转变的是你们，但是我看到其实你们已经开始成为一个全新的艺术品了，好吗？然后你们都是宇宙最爱的灵魂们OK， 你们就是宇宙最爱的孩子。所以说在这个美丽的节日也祝福大家一切是顺利的，然后能够去迎来我们最大的幸运和转变。祝福大家节日快乐啊，无论是圣诞还是新年，还是在明年我们会有农历的新年，都祝福大家会有一份真正的幸运来到生活当中。非常感恩跟大家今天的连接，那我们第一副组牌就到这里啦，祝福大家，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
到我们的第3副组牌，一颗透明的白色方解石的朋友们啊，很像一颗白色的冰糖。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那今天我们一起来看的主题呢是2022的冬至以及圣诞来自宇宙的一份礼物。这份礼物有可能是关于我们的生活的，关于我们的灵性的，关于成长的，关于情感，关于事业、财富都有可能。那在卡牌当中出现的讯号 ，Starseed 都会切实的传递给大家，希望可以帮助到前来第2副组牌的朋友们来得到这份礼物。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啊，对应这一颗透明的或者说是白色的方解石，大家选到这张塔罗牌给我们什么样的能量和讯号啊？我们来读一下这个 Tarot 给我们的讯息，能量是什么样的？我们可以看一下 ，OK， 这是权杖啊 ，Seven of Wands， 权杖的7号正位。我们有没有看到这个卡牌当中有一个人物很像是灰袍巫师，然后他再去引动天雷啊，再去威慑下面的敌人，然后这个天中布满了，我觉得是神的能量啊，神再去加持给予他的能量，而且这个背景有没有看啊，在下雪，尤其是有下雪的地方，比如说北半球的比较偏寒冷的地区的朋友啊，在这样的一个时节，我看到你们在突然的去得到一个惊叹号的好消息，或者说惊叹号的鼓励，以及惊叹号的灵感。我看到这是宇宙和你们的指导灵，或者是神给你们的，所以其实你们是占有胜利的位置的。这张牌其实跟普通的 Seven of Wands 权杖的7号都不一样，这应该是权杖了。普通的权杖7号，它代表的是一种奋战呢，一个人物在拿着权杖跟其他的6根权杖进行较量，他站在高地，也代表了这是一种奋斗取得成功的讯号，或者奋斗取得成功的一个动作。而这张牌我觉得更多的其实是一种展示，是一种威慑，也是一种连结。有很多朋友选到这一组，我看到其实你们在当下的，尤其是工作，或者说你们在个人的成长当中，其实是处在一个有利位置的，也就是说你们有可能当下正在去让自己很大程度的去发挥你们的个人能量，成长成熟，以及你们有可能在竞争当中再去展现你们自己，你们真实的样貌，你们真实的能量，你们跟宇宙之间的感应。所以我觉得其实你们是那种战无不胜的，无坚不摧的一个感觉。最近这个阶段啊，尤其是这个冬至以及我们这个圣诞来临的时候，你们会让众人看到你们，我觉得你不会让自己躲在一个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很喜欢指环王，躲在这个灰灰的长袍之后，我觉得你们会让自己真正的拿出你们惊人的能量，这个能量其实有可能超越了你平时展现自己的姿态，有可能它是你的潜力，有可能它真的是宇宙给你的某一种加持，有可能是你们等待已久的机会。所以呢，我觉得你们的积极，你们的主动，有可能也会引来宇宙给你的信号。比如说你们在当下在假期之中啊，比如说你们当下再去争取学业的、工作的、事业的、财富上的机会，你再去争取人生当中的一种个人的展现，情感当中的某一种魅力等等，你都会让自己心愿达成。所以觉得宇宙给你的一份礼物是什么？ Starseed 看到的就是你会让自己取得一个成功，你会让自己得到一个你期待已久的，比如说是灵感，比如说是信号，你会去决定未来一个阶段你会要什么，以及这个会引来你的一个结果，就是你的显化正在起作用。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的礼物应该是你们之前有做过努力的，期待已久的某一个事件。比如说我投递了这个 resume， 我投递的履历，我在等结果，我在等 offer， 我在等学校的或者说事业上的人给我的某一个 feedback 比如说是回馈呀、信号啊、讯息等等，你有可能在等待情感当中的某一人的来临，而我觉得你们全部都会实现自己的愿望。一些朋友我觉得这个事件其实并不代表了所有的事件都非常的圆满，但是你最渴望、你最希望的，以及你最应该展现自己的地方，你会让自己站在高地。所以我觉得这张权杖7它其实也代表了一种努力之后宇宙给你的成果，给你的结果和反馈啊，这是你和宇宙以及你的指导灵和神灵之间的某一种连结，正在发挥作用，加倍的发挥作用啊，这样的一个讯号产生。好，那我们呢一起来洗我们今天的这个 OK 其他的这个卡牌啊，我们的 Tarot 还是塔罗牌，我们看一下整体能量方面宇宙在给我们什么样的一份礼物啊。
看一下这份礼物是什么？我们把包装纸拆开了，看一下内容是什么呢？我们要打开这个盒子喽。看一下第一副牌的朋友，第一张牌 Eight of Chalices， Eight of Cups， 圣杯的8号。我们再继续抽哦。OK，Eight of Wands， 权杖的8号。这份礼物是什么？这张牌掉出来的好重哦。Eight of Swords， 宝剑8号的逆位。这边都是3张8号牌耶，8 8 8。8号是什么？8号是一个很有强烈能量的灵性的数字是一个无限的符号，而且8号在塔罗牌当中，其实它代表了某一个情感的饱和，某一个机会的成熟，以及某一个转变的来临。哪怕是 Eight of Swords， 它也是转变的来临之前。OK， 这个女生，我们上一面看到她有可能在闭上双眼走在这个自己生活的矩阵当中吧，有可能她自己没有办法给自己自由，但是其实秋天的苹果已经成熟，一些果实已经成熟了，并且它正在让自己试探的往前走。其实这是一个转机。我看到这几张牌给你们强烈的一个能量包含这一张主牌，你们之前在纠结的事件会迎来一个很大的转机，而且是积极的、快速的，甚至是迅速解绑有一些朋友我感觉到你们在面临的最大的一次人生选择有可能在到来，之前你在彷徨，甚至你在逃避。有可能这也是情感，你不知道自己应该选择什么，所以说你选择让自己退避三舍，或者说你在让自己像一个隐士一样去探索、去学习、去显化、去感受，以及在行动。尤其是很多朋友，我看到你们的行动和你们之前的许愿在被很大程度的回应，也就是说当下宇宙在告诉你们你们之前在努力的正在被看到，宇宙在拆开你们的信件，比如说你们之前的许愿，你们之前的某一次提问等等还有就是我看到你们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再重新的找回自己 Six of Wands 你们再重新的找回自己，你们再去找回那种有成就的、胜利的、有希望的，以及站在众人面前的一个状态。这边是权杖6号、7号和8号。我看到你们有可能最近就会收到好的消息了不管之前你们在等待的是什么 Three of Cups 对于你们来讲，这是一个可以去收获好消息的时节，这是一个可以让你松一口气的时节，这也是一个让你可以迅速的提升你之前的状态，比如说你的名誉、你的地位，然后你在做的一个改变。如果之前你是一个junior 你是一个正在去花费自己的能量去学习、钻研和改变的一个姿态，你将会让自己更加的有气场，有一种胜利的实力很多人我觉得你们有可能会得到，比如说 bonus 一些好的评价、奖赏，还有就是你会让众人看到你，会站在人群的中间去闪光。属于你的一个高光的时刻已经来临了，并且你会在现在这个阶段去真正的调节自己，为了你下一个阶段真正的再次许愿和再次启程。所以说综合来讲代表什么呢？很多朋友我看到你们身上的水象和火象都蛮重的，还有就是你们有可能在当下在得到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信号和讯息，比如说很明显的得到了 offer， 很明显的我得到了某一位长辈给我的回馈我会在下一个阶段往哪里去走，并且其实这跟你之前的还是努力是完全脱不开关系的。也就是说我觉得你身边的一些贵人其实也在为你去操办和操持这件事情，还有就是其实你才是成就自己最大的一个贵人。一部分的朋友其实我认为这有可能是你在未来的一个阶段还是一样重新开始的一个起点，但它不是0号的原点，它不是上一套牌里边的原点，它其实是一个转折点。比如说我要上10级阶梯，我现在已经到了第6层，那我会让自己往一个更有光亮的方向去走，有可能这是你职业上的转化，有可能是你专业上的一次学习，还有就是你会真正的让众人看到你的实力和你的影响力是什么样的。如果你在公司，如果你在团队当中也是一样的，很多人都会自觉的就是很
被你的能量所吸引吧。我们说其实高频的能量永远都在兼容和去影响低频能量，所以说你的能量如果调节的更高的话，你自然而然的会将周围的人像磁铁一样吸在你的周围。他们会用赞赏的目光、惊诧的目光，有可能也是评价的目光再去看你。但我觉得其实这只是你外表的一种表达，你内心当中真正的能量的体现，才是当下宇宙给你的这一份最大的鼓励和礼物。你们将会真正的认同自己，接纳自己，还有就是你将会看到自己的闪光点。有很多朋友会说，我其实最近挺低潮的，我也平平无奇的，我不知道我的这个胜利在哪，我的好消息在哪，或者说我的优点在哪里。看到自己其实只是一个转念，你转念重新的在这面镜子里边看到，不只是你的正面，有可能是你的侧面，有可能是你的某一面。总之你会找到属于你发光的那一个点，并且通过你的发力真正的让自己去找到这种平衡。有很多人我看到你们有可能之前不抱希望在等的一些好消息，比如说我是不是在被这个公司拒掉或者说我还有没有机会等等，它有可能是关乎于你未来的一个阶段的职业。很多朋友我觉得是职业上的，还有就是个人发展上的就是说在事业上的成长上的一种改变。当然了，我们刚刚所说关乎于灵性，关乎于一种灵感，关乎于你真正的一种个人的决定它其实也有很强烈的一种主观色彩。当你真正的把这件事情往好的方向去看待，当你真正的解开你的眼罩你看到周围其实并不是刀林剑雨，而是很多正在善意的鼓励的和赞同着你的人。你会发现其实这个世界很多时候它并不是恶意的，它有可能会比你想的更加包容，更加善良，更加和谐一点。比如你之前胆战心惊的某一件事情，比如说我如果跟我的家人去沟通这件事情，他们真的会同意吗？我的这个另外一半他真的会接纳我吗？或者说我在等待的这一个人吧，他真正在内心当中对我是什么样的一个想法，他是什么样的一个真正的观念，我相信你会在这个阶段里边真正的看到，而不是在之前为自己的情绪或者说你的某一种感受所屏蔽或所左右。很多朋友我觉得其实你们会真正的有相当实际的有利的好消息来到生活我不知道每一个朋友可能不一样，它真的代表什么，在你们生活里边套入你们的生活，它到底是怎样的一个具象的能量。但是抽象上来讲，这个大众的集合能量告诉我，就是如果你们真正的在当下会让自己不抱希望再去争取一次，如果你为了一件事情还在努力，你还在渴望着将自己展现给众人，宇宙再把这个机会给你，而且你将在这一次真正的穿上这个胜利者的战袍，展现在你应该展现的舞台上。我觉得你们在这一次不在幕后，你们在台前，还有就是你们会得到的是庆功宴，你们会得到的是和谐，你们会得到的是温和的、包容的、友善的、有爱的能量围绕在你左右，而不是孤单。你们将会摆脱孤单，有可能你会结识新的朋友，有可能你的灵魂家人、灵魂的伴侣正在到来，有可能你之前的许愿正在被应答。所以其实呢，我觉得宇宙在跟你做的一个对答。月亮双子12宫，你内心当中千变万化所纠结的，你内心当中最依赖的，又同时最不敢去完全信任的，还有就是你一直在坚持去做的，你的直觉，宇宙要给你的条件，你面临的外界的各种各样的能量在坚持所给你的等等，将被真正的映射在你的生活里边讲的比较白，就是如果你的内心里边在坚持什么，专注什么，你在肯定自己什么，或者这个人我就是会我很赞许他，我非常的认同他，我觉得这个人他将会给你一个很好的回馈应答，这个都算。情感上来讲，我觉得起码你们在情感这件事上是有突破的，你们将会从一个自我孤立隔绝的状态走出来，有可能你的亲朋好友将会介绍给你条件相当不错的对象，或者说你将会真正在人群当中看到你的闪光将会吸引同等的、对等的跟你同样闪光的人。有些朋友我觉得你们之前的一些梦境其实已经告诉了你们一切，也就是你们的梦境会给你们很多的信号，以及其实你们的指导灵相当的爱你们，给了你巨大的能量。有可能当你在投石问路的时候当你在迷途的时候不一定是知返你们其实是在迷途的时候真正能够让自己看到希望往前去前进的人。
有很多朋友你们身上啊，刚刚我们所说的有土象的，有火象的，有水象的啊，我也会看到有个别的风象的元素存在。也就是说，其实你们在内心里边也是很独立的人，而且是有能量和有能力的人。所以我看到，其实你们不必让自己过度担忧你们的前途、你们的2023年，或者说你们的未来等等。我看到对于你们来讲，越是到了明年的春暖花开，特别是夏季的时候，一些朋友是明年的6、7月份，南半球的朋友也可以参考6、7月份的能量。你们将会发现，其实一切的阴霾都已经过去了，你会让自己沐浴在一种温暖的气氛里边，而且这些都是你的指导灵有可能会在之前给你做好铺陈的，有了信号的，还有就是你自己在非常有决断能力，你在很清醒的去显化的东西，好吧？所以我觉得宇宙其实在给你一个很大的 offer， 它其实不只是你当下得到的。比如说我在接到某一个电话，然后他讲说好，那你过1个月来面试吧，等等。其实这只是一个 sign， 只是一个信号而已。而未来走的这条路，它是不是你的康庄大路才是最重要的。有的时候我们有可能在等待的只是一个机会，但其实机会背后所隐藏的实际的内容，对我们来讲才是最珍贵、最有价值的。因为我们在每一个转折点嘛，可以这样说，我们在每一个大门之前，有可能都会焦虑，这个门会不会为我们开启？那开启之后，才是最重要的一个阶段。如果他没有为你开启啊，我们在第一组里边刚刚也在讲，只能说这个机会宇宙觉得不适合你，宇宙再把更好的机会给你。也包括情感上，其实我觉得这一组里边情感的不多，但如果你们一定要去问啊，那情感是什么样的，我觉得你们跟着自己的直觉。如果你们当下还是会有很多的疑惑的话，你要先看到自己的闪光，这就是宇宙给你的最强建议哈，最好的礼物，好吧？好，那我们一起来分析一下今天的神谕卡在告诉我们什么。第一张我们抽到10号牌 ，OK，Archangel Raziel，OK， 大天使拉吉尔，好吗？ Wisdom Inspiration 阿卡西记录。好，我感觉到啊，这副牌的朋友，你们的阿卡西，也就是我们佛学里边的阿赖耶识啊，其实在被你们正在连接。也就是说，其实你们会突然的啊，像打通了这个任督二脉一样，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边的这个OK， 线条啊，这个光的形状都差不多。也就是说，其实你们在跟宇宙在共频嘛，也就是你也在 synchronize， 比如说你在去同步你自己的很多信号和讯息啊，正在打开你的信息库，去 download， 去下载、连接、感受你的阿卡西给你的能量。阿卡西是什么？如果最终的你是一个1的话，阿卡西就是这个，你是一个圆形，这里边阿卡西就是你每一世的，你在经历的很多很多东西，给你的智慧，给你的经验，给你的情感，各种各样元素的一个集结，它就是你灵魂的，可以说是一个 U 盘。然后你有可能在这一世你打开了一个 OK2022年的 folder，2023年的一个 folder， 一个文件夹，再去经历和感受，看这个色彩，看这个频率和能量，看这个经历。而我觉得你的整体经历和你真正的高我和直觉在告诉你，其实你走的是一条对的路。很多朋友你们是走的是智慧之路，或者说灵性的启迪之路，你在决定让自己在未来我要去走什么样的一条路啊。大天使拉吉尔正在帮助你去找到你的智慧，你的源头给你的智慧，不管是你的神圣男性能量还是神圣的女性能量，你的高我，你的源头正在去告诉你的，源源不断的正在给你的。有可能你们会突然的觉得，我就能想清楚一件事情了，我就能去跟着我的直觉做一件事情了，我就是会有这样的一种认知和感受，这全部都是你的阿卡西，或者说你的高我正在给你同步的智慧。这并不是你突如其来的心血来潮的想法，而是你真正在之前有可能无意识的正在去探求的，探求的一些真理真知吧，或者说我们所说的你的真实能量，你的本我的能量。好，第二张我们可以看到啊，很明显 direction， 是一个目的地，或者说这是一个真正的决定啊，是一个方向性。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冰河碎裂了啊，碎裂之后我们可以看到波光粼粼的水面，我们可以看到非常美丽的一颗里程碑吧。我们不说它是什么天然石，我觉得这是一个你们的里程碑，这有可能也是你们的阿赖耶识啊，它划线成为了你们的神划线成为了一个就这样的一个地标。为什么？
因为你有可能在非常迷茫、没有方向的时候，你不知道它有可能是刚刚浮出水面的地标嘛，你不知道这个这个广阔的吧，或者说荒凉的一个宽阔的平面里边，你该往哪里去走？好，但是当下你真正有了一个方向，就是你要得到什么，这是你的什么样的里程碑，这是你要去追求的什么，或者说这是你真正要去感受的。有可能这也是你的神灵，或你的一个宗教信仰，或者说你要去实现的自己你想要在这个石碑上刻上什么，去感受什么能量，你去用手触碰它，去得到什么样的信号，这都是你当下的心意可以去决定的。所以你在决定自己的方向，你的指导灵在告诉你你的方向在哪，这也是你在同步宇宙的讯号你得来的一个真正的答案和结果。所以我觉得你们之前在我们刚刚所说投石问路嘛，我说你在犹豫和纠结，哪一条路是属于你的？你的指导灵直接给了你一封信给了你这一个能量，所以你直接就有可能他也会给你去展示你未来是成功的，你未来是成熟的，你未来是鲜花掌声一片的走花路的好吗？所以这个是我看到宇宙在告诉你的，你在未来会变得更加成熟，更加成功，还有就是你会站在你想要的高地高的位置上，好吗？下面我们再继续看一下我们抽到的这个神谕卡的 Secret Forest 在告诉我们什么？宇宙的建议和指引我们今天抽到的是蘑菇菌类Toadstools。大家如果有密集恐惧的朋友，可以不要太紧张。这张牌我传递给大家一个讯号，44号。上一套牌里边也有44这个数字，还有就是有蝴蝶。其实这个菌类有可能是我们在生活里边觉得怎么讲呢？它有可能没有那么神圣，它有可能也会让大家觉得平平无奇在哪里都可以生长。但是其实它身上的能量非常的与众不同。还有就是我们在这个物质界里边，有可能也会分这个生物能量级别的高低等等，但是它们所带有的真正的信号其实都是一样的，就是说都是平等的。我看到这是一张 growth 一张成长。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在通过某一条路吧，某一个阶段在让自己非常大的发挥你们能量，一下子就成长出来。我们可以知道蘑菇的这个爆发是一下子的要么我就不长，要么一下我就长得很宽很快很大等等等等。然后你们其实也会你们也会有一种很强的生命能力，以及你们会无限制的去扩展自己，这就是你们生命想要的能量。我看到很多朋友其实你们也在破茧成蝶，而在未来这个阶段，你们会把自己之前积累的很多能量一次性爆发，一次性的我给它用出来。我不会再让自己藏在幕后，我不再让自己困惑在当下，或者说你一直在寻寻觅觅，有可能也会觉得多少有点冷清未来这个阶段我觉得你会很开心，你有可能会有很多活动，你有可能会接触很多人，你有可能会在社交当中也展现自己，这是在未来的半年当中我可以看到的。有些人我觉得你们周围是有天使你们天使蛮多的所以在帮助你们，有可能你们会得到的是不一定只是成功啦，有可能是快乐啦，有可能是轻松啦，有可能是我去旅行，我去玩乐，然后我去感受自然的机会，我去感受人情的风土的一次机会，友情的亲情的爱情的机会等等，这是你们当下可以决定的。好，那我们最后看一下宇宙给我们的一句箴言虽然今天是一个节日今天是节日之时，但是呢我们也是一样用我们的箴言卡，我们的密宗佛教当中的箴言来帮助宇宙传递给大家的祝福。好，我们一起来阅读一下这张卡牌当中给我们的讯息正直な心に聞いてみましょう。世間の評価ではなく。Don't listen to the public opinion. Be true to what your heart tells you. 还是一样，总是感觉到每一个语言当中的语境给我们的这种氛围都是不太一样的。好，我们传递给大家这个讯号，诚实的面对我们的内心，我们不再去在乎公众给我们的评价，外人眼中的我们是什么样的，只是在此刻当下真实的对待我们的本心，听我们内心的真实的声音。好，我觉得很多朋友
你们其实在内心里面，我觉得啊，会有2部分的你，一部分是非常注重外界给你的评价的，还有一部分的你其实是相当有野心、有爆发力的。有可能你们一直在积攒你们的能量，同时你们也是一个非常我行我素的人，你们有可能是一个出世的人，因为这个世间啊，second yoga devanaku， 世间和出世间，它其实是佛教当中的2种境界嘛，一个是入世，一个是出世嘛，对吧？所以说呢，我觉得其实你们有的时候也会有一种很强烈的出离心和出世之心啊，就是说我要去追求灵性，我要追求宗教高频率等等给我的一个讯息，但同时啊，宇宙在告诉你们，就是无论你们在往哪条路上走，一是你们有可能都要让自己去保持一种比较高昂的自我激励的一种决心和胜利之心，同时你们的决心，你们在当下的坚定之心，会去铸就你们想要的未来和你们的里程碑。有很多朋友其实不管是出世入主，比如说我想要的是名利金钱，我想要的是爱情的美满丰收，你们完全都可以让自己去给出宇宙你想要的结果。比如这就是一种许愿和显化嘛，我会展现给宇宙我要的结果，这是一种许愿。比如说我需要在某年某月某日，我需要得到什么样的结果，我希望是什么样等等啊。但其实还有一部分的你们让我看到，越是很淡然的来面对你们的生活，你们越是会坚定的去相信这件事情啊。其实这是一种非常佛的心态啊。但是我看到你们也会越明显的让自己看到你们的这种价值观念，你们的观念给宇宙的这种能量，宇宙给你的回馈，你们之间的连接是什么样的。然后我们说的比较白，就是其实你们有很强烈的一种显化的能量。如果你们选择入世的话，比如说我依然选择的是成功、胜利、事业、金钱、财富，你们全都可以去决定，但同时你们也可以让自己在这个过程当中去保持一种出离心。比如说我不在乎别人的评价，这个时候有可能你的心态会更加的平衡。我觉得宇宙也告诉我啊，其实你是独一无二的，并且你们在未来的一个阶段有可能也会看到属于你的独一无二给你的回馈是什么样的，你们的成长正在被宇宙肯定，还有就是推动和催化。相信大家在未来的半年可以去看到你们想要的真实的结果，我觉得你们的这个结果会出现在半年，好吧？好的，那第2排的朋友，我们所有的卡牌也解读到这里了，很感恩跟大家今天的连接。那希望今天的解读呢，也可以传递给大家需要的讯号和讯息。最重要的就是希望大家也是开心、平安和幸福的呢，在这个年末年始的时候，用一个快乐的，可以说是能量的转化，或者说是休息，或者说是拥有一个真正的宇宙给大家的祝福带来的一个能量啊，祝福它就是一个能量，所以呢，把这个能量传递给大家，也祝福大家，然后也感恩跟大家今天连接，也感恩大家今天的观看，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选到我们的第3副组牌，一颗紫色水晶牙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那今天呢，我们要一起来看的主题是2022的冬至和圣诞来临之时，来自宇宙的一份礼物。那这份礼物有可能是包含我们的整体生活的，包含我们的灵性的，有可能是感情方面、事业方面或财运方面的。那只要出现的能量呢 ，Starseed 都会传递给前来第3副组牌的朋友，希望可以帮助大家去接收到宇宙的这一个信号和这一份礼物。好，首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我们选到这张神谕卡 ，OK。这副 Tarot 给我们什么样的讯息啊？大家的整体能量和你们这一份祝福是什么？ Queen of Cups 圣杯皇后，这副牌的圣杯皇后很美啊。OK， 这副牌的皇后牌都是蛮颜值的，颜值的体现。我看到很多的朋友啊，你们在这个冬至啊、圣诞或年尾来临之时，你们会感受到突然的一种来自宇宙的温柔，有可能你们会突然让自己耐心下来，开始去重新回归到一种有爱的状况，耐心的状态，可以去 enjoy 享受这个生活的状态。你们有可能可以去有一些时间啊，给自己去欣赏你们喜欢的艺术啊、电影啊、文学作品，或者说你们可以举杯跟朋友一起去欢庆一下，享受一下这个生活给你带来的美好的一个时刻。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会回归到一种在情绪上通融的感觉。如果在之前一个阶段，你们多多少少会有一种比如说我们这边有一张
心轮的牌啊，The Healing Heart， 你们有一种心轮闭锁的感觉，或之前你们多多少少会有一种情绪翻江倒海起伏的状态，在这个季节来临之时，你反而会让自己变得平静。这种平静并不只是一种理性，相反的，其实在情感和情绪上，你们将会被滋养。我看到你们也会有滋养别人的能量，你们会对待这个生活产生出强大的一种爱的信念。我们可以看到啊，这边皇后呢坐在海滩边哦，然后这边天上有一只小海豚呢。天上本来不应该是信鸽嘛，而这边 Queen of Cups 给我们展现的是海豚的能量。我看到对于你们来讲，你们有可能会做让你们很喜欢的事情，有可能是之前没有去体验过的，一直想去尝试的，或者说一些全新的事情啊，它是有可能关于娱乐的，关于放松的，关于美和爱的，让你感受到，哎，你突然可以让自己静下来，去享受这个生活，享受宇宙给你这一份恩赐。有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在情感上是会被包容、被满足，比如说突然会有人给你一个爱的信号和讯息，有可能会电话给你啊 ，message 给你啊 ，OK， 去密你，去敲你等等，有可能会给你传递节日的一些祝福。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自然而然会感受到你们自身的情绪的一种稳定，有可能是在跟其他人情感的连接当中的，但更多有可能是跟你们自身的。我觉得这副牌的朋友，你们在这个季节当中，有可能在情感上，有可能也是跟原生家庭的或周遭的朋友、亲人、情感对象是有连接的、有互通的。还有就是你会在这个状态里边得到满足、得到滋养。你也是一个满足其他人、滋养其他人的源头，你会让人觉得你更值得宠爱，以及你会真正的去，把自己放在一个让自己感觉到舒适的、有爱的一种能量的环境当中。所以我觉得你们在这个时节当中也格外的动人、格外的美好、格外的吸引人，以及有这样的一种温柔的能量去包容你周围的人事物啊，有这样的一个讯号。好，那我们一起来开始抽牌啊，看一下。来自宇宙的这份礼物是什么啊？我们来也是一样啊，我们来拆开这个礼盒啊。好，你看一下这个礼物的内容是什么。第三副牌的朋友啊，Queen of Pentacles， 金币的皇后哎。尤其是女生朋友来看这副牌啊，我觉得这个季节对你们来讲很美好，很滋养，好吗？好，我们继续来看一下啊。那如果是男生朋友的话，或阳性能量的朋友啊，我们不管男生女生 ，OK，my God， Queen of Wands， 权杖的皇后，不管男生女生，如果是女生或者是女阴性能量，你们会自然而然就成为这个能量的源头，展现出你们自己最有激情的、最有爱的、最丰盛的一面。如果是阳性能量，男生朋友来看这一组的话，你们会被周围的阴性能量或女性能量、女性的贵人所滋养。好，我们看一下这边出现的牌啊 ，Page of Cups， 全部都是人物牌哦。我们看一下啊，我们再往下看一下 ，clarify 一下这个能量是什么样的。Knight of Pentacles 又是人物牌啊，成双成对了呢。你继续看一下。Two of Cups in reverse 逆位的圣杯2号。Six of Pentacles in reverse 逆位的金币6号。我们再抽一张牌去 clarify 一下这两张牌啊。OK， 我们今天抽了一张 Six of Cups， Six of Chalices， 圣杯的6号啊。很多朋友我感觉到这个牌很明显的一个能量是什么？你们啊会把你们的能量给值得你们的人，值得你们依靠，值得你们信赖的人啊！你们在情感上有可能会得到你之前意想不到的真正的很实在的收获。如果你之前啊一并的一再的去比如说折损你自己，让步你自己，你的付出没有收获，没有回馈，
我们指的是同等的回馈，它甚至有可能包含你的原生家庭的能量，你的同事、你的朋友、你的伴侣等等啊。如果你一味是在付出啊，你是付出更多、给出更多的人的话，我认为在这个时节，你会收获满满的丰盛的爱的回馈和礼物。这个是宇宙以及你周围的人，包括你所经历的一些事件，你所积攒的一些业力和过程，给到你的一个很切实的回报啊。因为这边 Knight of Pentacles 代表了一种回报，有可能来得非常的慢，或者说你在培养一件事物，甚至是和一个人的感情和关系，它不管是友情还是情感的关系，你会在这一次真正的不让自己委屈自己的感受，只去付出，只去包容，只去同情、共情，或者说有一个同理心。相反的，你会站在自己的角度，也让宇宙把光照在你的身上。你会看到在之前的，我觉得都是跟人的能量，因为这边我们看到太多人物牌了。真正的你会看到你的一些跟人际关系、人际连接当中的付出得到了切实的回报。如果还是一样，你之前对一个人不断的付出，甚至你之前曾经采取过很多不同的方法，无论是断舍离也好，还是去跟对方争吵，还是说你去释放你的情绪，还有就是你会隐忍，还有就是你会去跟宇宙许愿等等。这一切其实已经到了一个丰收的时刻，而你有可能一直在等待这个对象后知后觉，真正的开始了给你同等的回报。这种回报和回馈有可能是跟经济财富相关的，有可能是跟物质相关的，但更多的它其实代表了一种他的觉醒。这种觉醒是他会真正的理解你给他的代表了什么，是什么。还有就是这种回馈其实是有爱的，而不是说我只是因为你给了我很多，甚至因为你给了我物质上的付出，情感和情绪上的付出，我很机械的啊，你给了我5分，我给了你5分，你给了我100元，我给了你100元硬币等等啊，都算。因为在日本我们一般都用100元硬币等等啊，都算。你给我投币，我给你投币，不是这样的一个状态。相反的，我看到其实你在这个状况里边，更多的会看到对方给你的切实的情感回馈是什么，有真情的，有实感的。还有就是有可能这一整个年度当中，你都在努力的去孕育一件事情的发生。它有可能是你事业上的一次催化，有可能是你个人的成绩、你的能量的一次爆发，有可能是你的价值感的一种提升，你的位置的提升。比如说你的 position 啊，你再从一个位置再往上走，有可能是情感里边你和一个人，你们的关系开始发生了对调，有可能是在事业上你突然有了晋升的机会。因为什么？我看到你是付出更多的那个人，你永远都是付出的更多的那个人。你无论是在金钱上、在精力上、体力上、情感上，都是拿出了自己最饱满的能量给宇宙。所以宇宙会让你看到，其实你是相当值得被爱的人，你是相当值得被保护的对象，以及其实你的世界永远都有爱。你不是飞在天上的鱼，你不是沉在海里的鸟，你是在世界里边可以将一切融为一体的。你不会干涸，你也不会让自己无论经历过什么样的情感，经历过什么样的对待，或者说你在生活里边经历了什么样的历练和考验，你都会让自己真正的得到属于你的一次回报，而且是在与日激增的。对，而且是在成倍增长的，因为你值得。还有就是你会唤醒你周围的人，他们不再成为一个能量的吸血鬼，相反会在这个时节，他们真正的看到了你给予他们的，他们有可能突然在最近经常的去梦见你，起心动念想到你，还有就是会去反思，会去总结，会去思考，他们可以理解你之前去做的，你之前去给的代表了什么，代表了这是一次真正的灵性上的情感连接上的旅程，而不是机械式的。还是一样，我给你投一个币，你给我投一个币啊，这样一种有来有往。所以说，恭喜第3副组牌的朋友啊，宇宙真正的看到了你，而且宇宙真正的看到了你的爱，无私的爱，你的付出，你无微不至的滋养，你对这一片土地，你对你周围的能量场、环境、人事物真正的一种给予，你的认真，你的专注，你的耐性，或者说你有可能有的时候会展现出一种对于自己的肯定、勇敢，或者说你会去展现出我们刚刚所说的共情、慈悲、包容等等。无论这些它是什么样的一个旅程，它是什么样的一个课题，你都做得很好。所以我觉得宇宙会真正的给你一个
我觉得是满满的一个回报和 offer，它有可能并不是你之前期待的，有可能你的期待在这个过程当中都已经改变了，都已经变得更大了，你都已经不再会，比如说我们就打个感情的比方就好，因为这边我们看到很多人物牌，我们也看到了 Queen of Cups 圣杯的牌。比如说你对于一个情感对象不停的付出，这一次你有可能不再期待他给你什么样的一个回报和回馈，反而你会把这件事情看成一次灵性的旅程，你会在这件事上放出一个无条件，或者说放出一个自我的成长啊，你会有这样的一个期许，因此你变得更加优秀，你也会吸引对方来成长，来接近你的频率，来学习你。所以很多人我觉得你们好像是在化某一种情感，包括感情，为另外的一种真正灵性上的成长，你们都在提升，你和这个人和你付出的对象都在提升，但有可能你还是要去带领对方去成长的，有可能对方他不会去跟你直话直说，或者说我真正的去给你某一种承诺，我觉得有可能对方他一直是一个在接收你关爱的人，在接受你付出的人，他有可能手上是空的啊，没有什么东西能给到你，但是我觉得他的一种回馈，他给你的一种细微的回馈，就很像是你在滋养一个小孩，或者说很多朋友你们干脆就是母亲，有可能这就是你的小孩。还有就是他其实是你要去滋养的内心小孩，比如这是你的情感对象，你需要去滋养的是对方内心小孩，他都会给你一个最真诚、最有爱的、最让你灵魂动容的回馈。啊，有一些朋友可能会觉得我的眼泪已经流干了，我在感情里边没有什么需求，或者说我现在在整个的人生当中，我在追求的是自我价值的一次提升。那我觉得你需要把眼光放得更远，因为你的这种自我价值，我们讲的比较贴近啊，比较接地气，就是说我有可能需要赚钱来的，我有可能是需要去把这件事情做好，我有可能需要去让我的上司看到我的努力付出，要去带好这个团队，要做好这个项目和业务等等。但相反的，在这个过程里边，你不会让自己只停留在这个小目标上，你会看到一个阶段里边你的目标有可能不会那么快被宇宙回馈，但是你会看到原来你正在这个过程里边让自己有爱，让自己去学习怎么去跟人去互通，有可能你收获到的不一定是物质上马上的回馈，但这是人情上的。很多人在爱你，很多人在给你他们真实的对你的肯定，对你的理解，以及对于你的我们所说的就是喜爱，这种爱。因此我觉得在这个季节里边啊，你们是有情的。我们总说啊，在娑婆世界众生有情，无情呢不入娑婆。也就是说，娑婆世界就是我们这个三千世界，包括我们现在的地球也是娑婆世界之一啊，物质世界嘛，或者说在维度和频率上来讲啊，我们正在被业力和情感转化啊，在不断的在这个里边流动的这个世界。这个世界当中，我们每个人都是有情的，所以我看到在这个时间段当中，你也在收获的是情感，而且你在收获的是让自己不断变得丰盛和肯定自己的能量。还有就是你会回归到还是一种初心，这种初心不一定说是你的某一种企图心，你的某一种，比如说我奠定某一个目标，我要去执行它，我要去收服什么。相反的，你会看到你跟宇宙之间的承诺，那是爱的承诺。你跟宇宙之间的这个约定，有可能是爱的约定；你和某一人之间的约定，有可能是互相成长的约定，不一定是互相回馈。但我认为啊，你的灵魂伴侣以及，甚至是相当崇拜你的、相当爱慕你的、相当依赖你的人，他们都会把你当成一个风向标，真正的去在他们的世界里边，用他们的方式来爱你和回馈你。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牌里边让我感觉到是，我的解说有可能稍微有点凌乱，但是我看到的就是很多人的能量，有可能很多人都想去跟你说一句谢谢你，或者说一句对不起等等。而在这个年末的时候，我听到了这些声音，所以说希望啊第三副牌的朋友能够去感受到，或者说能够去把你尘封在心里边，甚至不想去完全面对，不想去完全的为自己而解释，为这个人找借口等等啊，这个事件拿出来去消化它。因为其实有一些事情它不用是真正的圣杯二号，我要跟你去完全会意的，因为宇宙已经很明确的给你这个 sign， 给你这个信号了。在这个旅途当中，无论你经历了什么，我看到你正在让自己洗净所有的尘埃，洗净所有的
负面的压力啊，还有那就是你穿越这些荆棘给你带来的一些伤痛和伤痕，你再会让自己重新去爱起来，以及你有可能会重温旧梦吧，这种状态，我看到有可能有一些跟你断联的旧人会在这个乘着这个佳节啊，重新回归到你的世界。那我觉得其实这个能量代表了什么？代表了你之前的付出，你之前所体现出来的，你所吸引的东西，并不是没有真正的达成，而是有可能这个人是需要时间觉醒的，他有可能需要的时间比你更多。还有就是相反过来，如果你想要去回馈什么，如果你想要去给你啊，你突然就意识到一个人相当爱你，特别是你家庭的女性角色呀，你身边的阴性角色等等啊，相当爱你的人，如果你想给他回馈的话，宇宙也在告诉你，打开你的心去回馈吧。其实你们永远都是相通的，甚至其实你不需要将自己的意图说的特别的明确，这个人也会一直在你身边去保护你。有可能有一些朋友，她是你家族的女性角色，有可能她是你周围的之前的，比如说祖母呀等等啊，幻化成为的天使，他们在告诉你，你永远都在被爱着。所以这就是宇宙在给你的这份礼物。火星的狮子10宫啊，这边是水星的水瓶4宫，哎，出现了很明显的对宫哎。有些朋友我觉得你们在事业上也好，你们在家庭当中也罢，有可能你们也是一样啊，总是要在前面去给人挡风遮雨的，你要去未雨绸缪，你要去看清很多。有可能你们是事业当中的强者、强人、女强人，有可能你们在家庭当中也是相当独立的一人成员。我看到其实在你的周围啊，你周围很多的人在内心当中都是相当肯定你的，相当认同你的。同时不管他们有没有真正的拿出他们的声音啊，言说出震动他们的喉咙，言说出他们的感谢，他们对于你的肯定和依赖，他们对于你的认同和理解，他们在内心当中是涌现这样的能量的。所以我觉得其实宇宙也在让你去接纳，你有可能也在去听，在看，在感受。最近我觉得你们这个爱的能量爆棚，所以宇宙还跟你说了无数次我爱你，你其实也在去回馈同样的声音，你的内心的本我，你的灵性，你的高我也在给你传递同样的声音，所以这就是很饱满的一种爱的能量。很多朋友我觉得如果你们真的是离家在外，或者说你们好像没有办法跟你的家人，尤其是家中的女性角色啊，进行一个连接的话，宇宙要告诉你这个人在给你很强烈的祝福，有可能也在为你去祈祷神明啊，有可能也在为你去做很多你看不见的事情，而你被爱的这件事情其实也带给了你很多的幸运。你需要去跟着自己的直觉去走，做你应该去做的事情。你不一定非得要为了对方去争取什么样的荣誉，其实你的存在就是对方的爱，就是对方的，不能说是一切，但是你是对方在这个世界上能够看到非常非常美好的一片风景，你是他的快乐，你是他的幸福，好吧？好，我们解读一下这边的卡牌给我们的讯息啊。首先抽到的是 The Healing Heart， 我们刚刚所讲过这张牌啊，9号牌 Love, Acceptance and Romance。很多朋友我觉得如果是谈感情的话，还是我们刚刚说有旧人回归，因为马上就要水星逆行了嘛。同时我看到啊，其实你们有可能之前一直都不会去考虑的一个人，或者说你之前从来都没有让自己真正的去看这件事情，考虑这件事情，有可能是沉浸在工作当中，有可能是断了这个念想，我要去生活，我要去独立等等，你会让自己重新感到浪漫，你会让自己打开心轮，重新去接纳，你也会打开你的太阳轮，去显化你想显化的，包括物质上的丰盛。如果你之前感觉到啊，我有可能是一头只偏向一头的，就是生活的重心有可能我只放在工作上，我有可能没有办法让自己平衡，那我就有可能在感情上比如说我只是放在某一件事情上，我的爱好也好，或者说在感情里边我放了太多，因此你有可能正在去转移自己。我觉得你会在这个阶段重新找到平衡，然后这种平衡里边也有很多是关乎于享受的，关乎于就像第5宫啊那种快乐，还有就是一种学习，这种学习是这种爱的学习和体验课，所以你有可能会突然的接到你始料未及的一些告白、祝福、示好等等。还有些朋友我觉得代表一种回馈，就是你之前在情感当中，在
也算是感情的连接当中所投入的啊，将会被回馈。那第2张我们看一下intention 顶轮的能量啊，直觉的信号。所以我觉得你们在这个阶段里边，你们的艺术创造力也很强。说一下星座，这个牌里边星座太多啊，土象、火象、水象啊，非常强，尤其水象非常明显。还有就是有可能你们的星盘里边有可能要走到了一个水的状态，你的行运盘等等啊。一些朋友我觉得，不管你们什么星座，这个牌里边什么星座都看得到。我觉得你们在打开顶轮，去 channeling 啊，这个宇宙在给你的爱是什么样的。我看到其实我们会看到这个女生的手指啊，身体的末端呢，还有她的身体在渐渐的变成金色。就像我们冥想当中给我们的这种讯号啊，让这个金色的丝线啊穿越我们的身体。我看到很多朋友，其实你们会跟着自己的直觉进行一些，也包括显化，也包括祝福，还有就是你会有第6感知，你会好像感知到我未来这个阶段要去做什么，会发生什么。然后你有可能也会感知到某一个人，哪一件事情将会出现在你的生活里边，你应该往哪个方向去走，跟着你的直觉走没有错啊。你在这个阶段里边的直觉是最高频率的直觉，爱的直觉，所以我觉得这是宇宙也在给你的能量，好吧？那我们这边再看一下宇宙给我们其他的这个建议和指引是什么。我要讲一些啊，就是这个牌里边其实我看到的很多东西是情感上的。如果是要看物质上，也包括你们未来一个阶段的发展，有可能大家需要在内心当中想这个问题，再选一组。然后我认为在这个牌里边，你们所遇见的一些人都属于善缘，不管这个人有没有回馈给你。所以说这个牌的朋友，你们可以放下内心当中的某一种纠结，然后真正的在这个能量场当中去看到你的可爱，你的值得被爱，以及去疗愈你的心轮，好吗？我们看第1张啊 ，The Secret Forest 告诉我们什么？好，我们抽到的是 Elves。OK， 第15号牌 Playfulness 精灵卡。OK， 这张牌是精灵的能量啊。我还是一样看到你们在这个节气到来的时候，我觉得你们需要给自己一个假期啊，去跟朋友相聚在一起啊，去享乐呀，去看自然环境啊，看美丽的天空啊。你们可以给自己置办你们喜欢的衣服啊，给自己一份礼物。还有就是，其实你们周围围绕满了精灵啊，所以我觉得大自然的环境有可能会给你更多的快乐。在下一个新月到来的时候，我看到你们的生活将会有很快乐的转变，有可能会有很好的朋友来邀约你，有可能你的第6感知已经告诉你了啊，这件事情代表什么，或者说你收到了一些你需要跟你连接的人啊，需要跟你连接的人给你的讯号。我觉得你们在这个季节里边会很多时候是快乐的、淡然的、自在的，然后也会给自己一些时间去放松下来。这边15号牌，然后我觉得很多朋友其实你们在未来这个阶段里边的转变，有可能会从一种，比如说我是干枯的，我只是在专注我的学业工作，我可能只是在专注的某一件事情，我要照顾某个人，变为一种开始让自己顽皮、快乐、轻盈。你开始美丽，你开始让自己发光，然后你开始跳跃。所以我觉得这个阶段你们有可能也会开始去尝试一些类似于艺术的创作呀、舞蹈呀，然后你有可能开始去有了一些新的幻想、新的梦想。你在艺术的领域有可能会有一些真正的探知，你有可能跟植物和动物的连接会更深，然后你有可能会让自己无缘无故的就有一种我蛮开心的这种状态。你也在给自己找一些方法，或者说你周围的人会给你带来一些开心的频率，这些开心有可能也代表了一些肯定一些收获，还有就是爱和浪漫，好吗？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最近这个阶段也是确实是比较浪漫的一个状态啊。然后我看到其实你们的能量让我觉得很飘逸啊。然后我们看这两张牌其实长得蛮像的啊，蓝色的礼服呀，还有就是编法。OK， 这个牌里边也让我觉得它会代表了一种我就是温柔的美啊，温柔的美的一种探知，好吧。下一张我们给大家一个节日的宇宙箴言呢，这个箴言是密宗当中的对，它是很有佛学，或者说它是很有高频率能量的一句话，有可能跟我们平时节日的祝福不一样。那我们呢也会把高频率的能量带给大家，一起来读一下这当中的讯息是什么。一起を引っ張りすぎでませんか？
心を開けば答えはそこにあります。Are you being too obstinate? Open your heart, you will find the answer. 我觉得很多朋友啊，这句话让我觉得就是很直接，这两句。我们是不是过于固执了呢？我们是过于任性了呢？如果打开我们的心，我们会在这当中找到我们的真正的答案，真正的这个 answer。也就是说，这张牌啊 ，The Healing Heart， 一颗治愈的心啊，一颗金金黄黄的、闪闪发亮的治愈之心。这个节日，这个季节给你的是一种治愈，你有可能不需要让自己过度专注在某一件很卡住的事情里边了。如果你还是要让自己专注，比如说我的事业、我的学业，我最近要去做的事情真的很紧张，你会让自己用一种跟着直觉走的方式我们可以看到这种金黄的能量啊，就是说你们的这种太阳轮也在打开，所以说我觉得你会在内心当中真正的去感受到这个答案是什么，朝这个答案去为自己铺路，去创造它，去感受它，你有可能会在这当中感受到更多。我觉得这种答案其实也是会让你感觉到一种内心当中的开解，就是你不会让自己过度的纠结于某一件事情，相反的，你会把自己的注意力和目标，或者说你的焦点放在爱和连结上，这种感知有可能会让你真正的变得更温柔，或者说你的这种显化能量会变得更强，好吗？所以我觉得第三个牌的朋友，你们让我觉得跟前两副都不一样，真的有一种很治愈很欣慰的感觉希望能够把这个能量传递给大家。最重要的就是你们是被爱的，你们是可爱的，你们是周围人真正肯定和认同的，哪怕你们不一定能够在耳中完全的去听到这样的一个声音，不过宇宙给你了最大的一个音量的一个回馈，就是 Yes you're lovable， 你是完全被爱的，好吗？希望呢这副组牌的朋友啊，在未来这个阶段能够去，特别是在情感的连接上，让自己轻松的去浪漫的去有一种更美好的体验。然后也希望大家在未来这个阶段可以去多花一些时间疗愈我们的心轮，也打开我们的心轮宇宙在给大家最高级别、最高量级的祝福，希望可以传递给大家。最重要的就是希望大家在未来这个阶段也是开心、平安以及幸福的。祝福大家年末这段时间啊，我们的假期啊圣诞快乐，新年快乐，并且一定要花一点时间留给自己，关爱自己，好吗？ OK， 那我们所有的卡牌就读到这里了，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也希望大家在未来这个阶段开心、平安以及幸福。感谢大家今天的观看，让我们下期再见吧，拜拜。选到我们的第四副组牌，一颗橙色天然石。好，太阳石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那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的主题呢，是2022的冬至以及圣诞来临之时，来自宇宙的一份礼物。我们会结合神谕卡以及塔罗牌帮大家来分析在这个时节，宇宙给我们什么样的祝福，什么样的讯息，我们将会收获一份怎样的新年礼物，希望可以帮助到前来第4则影片的朋友们。选到第4副组牌的朋友们，我们首先一起来看一下这颗橙色的天然石代表了我们的脐轮和太阳轮的能量，给我们什么样的讯息，我们的主牌是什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哇 Ace of Pentacles 金币1号好应景哦。我们知道塔罗当中有那个风火水土的4季金币1号土象元素代表了冬至，代表了冬季，当然了它也代表了12月尾的这个节气在南半球的朋友也是一样的。因此我觉得选到这副牌的朋友，宇宙首先直接感应和连接到了绝对会给你这样的一份与众不同的礼物。在这个时节到来的时候，你一定会有一个美丽的新开始。这个开始代表了什么？土象的元素代表了物质和财富的丰收，代表了一种稳定，代表了你在3D 世界当中的 grounding。 比如说我在这个3D 世界当中我在事业上有可能取得新的机会，在财富上我有可能会有一桶金，那或者说我在整体的家庭生活当中我感受到了美满。其实金币1号它是一个 offer， 而在这个牌当中它更多代表的是一种保护，一个盾牌所以说你们在被宇宙牢牢保护的同时，宇宙好像也在去履行跟你的契约。我看到很多朋友，其实对于你们来讲，你们等待已久的机会已经到来，有可能你们等待了
数个月啊，整整1年，或者说数年的时间。而当下宇宙呢，感应到了这个讯息，同时也在这样的一个对的时间，希望把这个礼物送到你的眼前，或者说丢给你。因此，我觉得第4副组牌的朋友啊，整体的这个卡牌当中，我看到 ，OK，冬至来临的这个时候，这个年尾的时节，在未来的3个月当中，你有可能会有种种的新开始。更多的关乎于你的事业，关乎于你的财运，也有你的家庭生活和你整个人生的一种定力的感觉。那所以我觉得其实这个牌的朋友啊，你的能量是很安定的，而且呢，我觉得你们绝对也会在最近这个时节当中感受到这样的一个能量讯息，就是宇宙好像在给你一种真正的包容、真正的保护和真正的滋养，并且你们在当下这个时间段之内，有可能也会收到一些来自于你的工作的，来自于你的家族的，或者说你身边伴侣的好消息啊。有一些朋友他也代表了一个情感的 offer， 或者说情感能量的稳定和确立啊。好，那我们呢当下一起来抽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塔罗给我们什么样的讯息啊？我们来抽这个礼物的内容啊。这个礼包当中是什么样的能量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第4副牌的朋友。好，飞出来了啊！第一张 Empress， 第2张牌 Two of Pentacles， 金币1号和金币2号都出现了哦。我们继续来抽。Ace of Wands， 好啊，第4副牌的朋友啊，权杖1号出现了耶。我觉得你们在未来的3个月当中，很明显的你会看到在你的生活和物质的层面开始越来越充满了丰盛和享受。如果你之前再去争取工作，或者说你希望你的生活是富足的，你想要去享受生活，比如说你希望有可能在年尾的或在明年的这个阶段有旅行，或者说通过事业通过你的甚至是开发你的副业来实现生活当中财务上的充足，个人能量的一种丰盛这样的一个能量场已经来到你的生活里边。很多朋友我看到你们本身就是显化这场能量的重心，重中之重，或者是始作俑者。因此我看到其实你们会通过自身的一种能量场来变现你们自己真正的价值。你们会把自己的丰盛感，你们的才华，你们之前跟宇宙许过的愿望一一的展现出来，真正的显化在你的人生。我看到很多朋友你们正在 manifest， 你们正在去显化和祈祷许愿有可能是你在经济和生活质量上的一次提升，有可能你想要去买到你的 dream house， 你想要定下来，还有一些朋友有可能你会非常的注重当下的一种物质上的丰盛感，这种丰盛感是从内而外的会作用到你的生活里边。所以这一份礼物让我感觉到第4副牌的朋友它真的是一个大礼包。有可能你的事业定了下来，有可能你的一些合作项目，你一直想要去做的事情开始有了真正开始的一些契机和苗头。还有一些朋友Two of Pentacles， 有可能你会真正的 OK 两面兼具，比如说你会将你的事业和副业展开来，你会将你的学业和事业展开来。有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会在未来这个阶段里边看到你会真正的去显化出属于你的一片生活状态，这个蓝图有可能是你在数年之前就开始勾画的。这边我们可以看到一张 Empress 皇后牌，那皇后手上的一根手杖有没有？这边有一个手杖 Ace of Wands， 权杖的1号，这是一种魔法的变现。那这边呢 Two of Pentacles 代表了你有可能正在去进行某一种策划，你有可能在进行某一种能量上的感应，或者说一些朋友你们有可能已经开始着手去做了。比如说你生活里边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生活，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做事情赚钱等等，这种生活状态将会出现一种真正的平衡感。你不需要让自己去二元对立，或者说你不需要让自己去矛盾，我应该去多做一些什么，我应该去更多的比如说逼迫自己去完成一些什么，在一个对的时间，宇宙将帮助你去完成你想要去完成的一切的愿望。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在财富上是一定会有丰收的，这种丰收一定是通过你之前做的事情，或通过你的某一种投资以及你的某一种选择而变现的。还有一些朋友你们的
整个的财富指数将会上涨，甚至是翻倍啊。比如说你之前在做一个事业等等，它有可能会给你带来很大的回报。还有就是有一些朋友，你们将会在未来的3个月以后啊，就是明年的春天，南半球的朋友也可以考虑到秋季啊，在那个时候你有可能将会着手去拓展一个你一直想要去做的事情，它有可能是一次全新的事业探索，有可能是一次旅行，它有可能是你开始去进行的某一次冒险和尝试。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已经有了一个非常安定的、非常安稳的一个生活环境。如果还没有的朋友，也不要担心。那在未来这3个月份当中，你们将会发现，你们不只有一个机会，你们会有2个、3个、无数个。因为我们可以在这边看到一张 Ace of Pentacles，一张 Ace of Wands 全部都是1号牌。所以我觉得第4、5牌的朋友，宇宙在给你的这个礼包里边，包含的其实是你个人能量的一种提升，你的生活质量和状态，然后你的一种安稳和幸福感，以及你个人的甚至是外在能量的一种容光焕发的体现。为什么会这样？因为其实这一切都是一个能量场。当一份能量走到了平衡和平稳的时候，你将会发现你的能量被一一打开。那你世界里边很多解决不了的问题和卡住的问题，已经全部化为了更高的一份能量。比如说我之前在因为事业的事情卡住，我之前生活的状态甚至情感的状态都让我觉得并不尽如人意过了这个冬至的时间点，我觉得第4、5牌朋友非常明显的在这5牌里边，你们会看到，你们将会源源不断的得到更多的好的回馈和回报，在信息上也好，在能量上也好，在你们个人去做事情的时候也罢，都会变得更加的顺遂和顺利。所以我觉得呢，这个牌里边所包含的这个祝福的寓意，或者说幸运的寓意是非常的明显的，以及它会有一种全新的开始。如果之前你们觉得生活已经需要一个完全崭新的转折，比如说我需要去更换一个工作，我需要去改变我事业的发展轨道，或者说我很希望就休息下来，我希望有很多休闲时光，我希望可以经常坐在后花园当中去享受我的人生，去重新用一个新的方法来看待我的人生等等，宇宙也会给你这样的一个机会，给你这样的一个闲暇。为什么？因为我觉得你们之前感受卡住的，或不管是在经济上，还是在生活上，还是在你们个人的情感能量上，这种状态已经结束了。对你们来讲，你们已经变得更加成熟，有很多事件在你们的生活里边已经到了丰收的时刻，有结果的时刻，所以你们也可以将自己放在一个更高的位置。我们再继续抽牌看一下我们会有什么样的一个追加的讯息给我们。这卡牌掉出来了 Knight of Swords。 好，我们继续看一下Four of Pentacles， 金币的4号。有很多朋友我觉得这份礼物，首先如果你们在选择无论是感情感情的选择、家庭的选择、事业的选择等等，你们都要先去选择自己，先要去选择事业，先选择财富等等。为什么？因为在这个卡牌当中让我看到你们在未来这一个阶段当中比较适宜于确立你们自己，稳定你们自己，你们也适于让自己有一个全新的 idea， 全新的一个创作空间。你们更加适宜于比如说搬家，转换你们的环境，或者说你们重新定立下来，你们让自己真正在一个地方 grounding 确立你们的一个生活姿态。所以我觉得其实很多时候在整个的现在的塔罗牌当中，我看到在未来的2个季度当中，我们分2段式你们会有2次不同程度的提升2段式的提升。第一段式是什么？在当下这个时节到来之时，你们有可能会从一种情感的纠结、回忆的纠结、自怨自艾的过程里边，重新去找出你们生活的重点。你们将会专注在个人的生活，你们有可能会宠爱自己，你们有可能会提升你们的生活质量，你们有可能会给自己一个美好的小旅行，甚至你有可能会和宠物去享受一个美好的假日时光，从而让自己在这个过程当中充电，以及找到新的灵感、新的一个目标和方向。好，那在这个过程里边，你们也会充分的给自己一个时光去享受和肯定自己，以及在经济和财运上，你们会有不错的一次丰收，这是第一段式的提升。第2段式的提升是，你们有可能会在未来的4月以后，出现更强烈的契机，去确立和安定下来你们自己。
你们有可能会有不动产的购入啊，或者说不错的经济收入，或者说你们会给自己很不错的一份礼物，以及你们有可能会确立自己未来一个阶段的事业发展。比如说我想要让自己在什么领域当中定下来，我需要让自己去重新开辟一个什么样的事业轨道，我需要有一个什么样的新尝试。其实最近这个整个阶段当中啊，你的许愿、你的冥想以及宇宙给你带来的讯息和讯号是非常猛烈、强烈和清晰的。你们会非常明显的去收到很多很有斗志的，很有计划性的、很有目标性的能量。通过这个能量，你们有可能不在二元对立，有可能你们的选择就是成年人选择就是我都要。为什么你们可以都要？因为我觉得你们其实已经在这个星球当中真正的渐渐扎根了。年轻的朋友也好，还是正在去做自己的事业和学业的朋友也罢，不管你们在生命当中现在正在做什么，我觉得你们的生命其实现在正在把那个树的枝叶向外扩散，所以这是你们的一个丰盛时期。有很多朋友我看到，如果是情感这件事上，你们有可能会充满了选择，或者说你的世界当中有可能确实会有，选择的议题不管这个选择是经济的、事业的，还是一个人的，还是家族的和这个人的等等这些选择议题有可能都包含了你在这个世界里边要去做的这一个功课。这一个功课是什么呢？是先爱自己，先体会自己，以及照料和滋养自己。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你有可能和大地之母的连接更加的强烈，你有可能会得到更多的养分，去滋养你的生活，滋养你的周围，以及滋养跟你有缘分、有连结的人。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不会让自己过度的沉溺和纠结于过去的一些回忆，或者说你太过于依赖某一个人，或者说某一个情感、某一件事情给你带来的安全感，你会成为这个安全感本身。更多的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在感情当中会给自己一个全新的选择，这个选择不一定说我选 A 还是选 B，还是说我在感情里边要重新的让自己去许愿和显化嘛，我应该跟一个人如何去发展。你会有一个很强烈的灵感，就是你会先选择自己，你会先去爱自己，你会通过这样的一个方式去确立你的感情，稳定一个感情。因此你有可能希望自己在感情当中是稳定的，然后你是充满魅力的，你是被关爱和追逐的，这样的一个能量也会去奏效到你生活当中的方方面面。那我看到很多朋友，你们在整体的这个能量当中是相当的积极，并且在未来的这一个阶段，你会很大程度的看到，其实你之前的一些许愿，以及你的一些情绪，然后你的一些自我价值的完善等等，已经到了一个很饱和、很丰盛的一个阶段。就像是树上的苹果它成熟了会自然而然的落到地上，而你们就是这一个成熟的果实。这个果实里边包含了你们在生活这个质量上的，然后你们个人的成熟感，你们对待任何事情的一个把控性，以及你的一个安全指数个人的一个安全指数和一种归属感的确立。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会有一个搬家运，或者说购买一个新的房产车辆这样的一个运势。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会有旅行运，以及其实你们会把自己的生活两方面都顾好，因为我们今天出现的是金币的2号。有可能一方面是你的原生家庭，一方面也是你自己正在去勾画的，然后正在去构造的、铸建的你自己的一个个人的领域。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也会把自己之前的某一种爱好，你们正在去学习的、感受的、想要去真正的尝试的事件，完全落实在你的生活。这个时间点让我感觉到是在明年的春季大概在4月左右，在那个时间来临的时候，你们会有更强烈的一个稳定性的能量，甚至你们也会有经济上比较稳定的一个底让你去真正的进行某一种投资某一种创造，某一种创意和尝试。我觉得对于你来讲这不是危险的，相反对于你来讲这是相当积极的。因为什么？因为你是魔术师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个clarify 整体能量的一张牌 The Magician。 也就是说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自身其实就带有非常强烈的一种灵性的讯号，你们都有这个魔法帽，没有看到今天我们抽到的神谕卡也有一个很像圣诞老公公这个魔法帽它是我们其实这不是一个帽子，这是宇宙和太阳 OK 给我们顶轮的一个连接。所以我觉得其实你们是
你们头上是有光的，而且你们头上是被保护的，然后你们头上那个天线其实是比普通或者说周围的人更加的明显，跟宇宙之间的连接有可能也会非常容易的传递到你的大脑当中。你在内心当中其实有很多声音的当你打开你的顶轮，打开你的三眼轮和心轮，你去感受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你正在不断的被宇宙给予很多很多的能量，这些能量也都正在被你去吸收和消化。你会带着这一个能量，像是真正的你的生活的使者一样，让自己从之前的一个丰盛感和安全感当中，渐渐的走出来，到一个真正的自我确立和创新的过程。我觉得很多朋友，你们有可能会让自己去，我们这边看到金币4号是把门锁起来你有可能会让自己开始闭门造车。你在造什么？我认为是你之前一直都在去想和计划的事情，有可能这是要你自己一个人独立去完成和尝试的，甚至是让你最兴奋的、最喜爱的，你一直希望去尝试，但是一直都没有时间、没有机会，被各种各样的事件牵绊的这样的一个，我觉得是一份事业，或者说一次探索、一次试验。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对于你来讲，情感这件事情你不用再担心了，因为我觉得其实你们在被你们在被包围你们的吸引力正在扩大，然后你们正在去显化这件事情。所以你在纠结一个人，你在等待一个人，你在等待救人，或者说你希望你的情感当中有新的能量注入的话，那在未来这半年当中，无疑你会看到跟你的灵性上连接非常强的人。不能说这个人他一定是你的灵魂伴侣，他一定是有个别的朋友有可能他是你的 twin flame 嘛，就比较少，但是我觉得这个人他起码会在未来的这个阶段给你带来非常新的一次尝试和飞跃，甚至他会让你更加有自信，更加有力量去吸引在你事业当中应该发生的事情。还有很多的朋友，我觉得在未来这个阶段里边，对于你来讲非常积极的一定是在事业和经济上的探索，所以你可以先把这件事情放在第一位，这也是刚刚我们所讲的。我觉得当你真正的去充足你自身，真正的完全关爱自己，真正的完全让自己处在一个能量高频的状态，任何的一个人都非常的容易被你吸引，并且跟你有缘之人将会跨入你的生活。所以我觉得其实一些朋友特别是女生朋友，你们将会看见有风象星座的人出现在你们的周围。如果是男生朋友或阳性能量的朋友不管我们不一定要分男生女生，或分成阳性和阴性也可以，你们也会发现你们的世界里边有可能已经开始出现了很多优秀的讯号，讯号里边首先是给你们的事业和经济的，再者就是有可能你们一直在期待的让你们眼前一亮的人，或者说可以跟你共同去铸造你的生活和家庭的人已经要出现了。所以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会在未来这半年里边或者说比较短的3-4个月之间就是碰见你正在去期待的正缘。期待救人的朋友，我觉得对方有可能非常明显，在未来2个月有可能会给你联络，甚至你们会见面这是个别的朋友。我们看一下，这边是北焦点的处女3宫，对于你来讲这其实我们说是完全的事业上的礼物吗？完全的经济上的礼物吗？这都不是，其实是我觉得你的一种安全感，你的个人的学习的一种完成。这种学习是你在知性上的，比如说我完成了某一个情感课题、学习项目，我说我在事业上已经给自己充电，自己的经验已经到了一个饱和值，所以你们会像魔术师一样，真正的让自己走到一个高位。一些朋友如果期待升职加薪的话，我觉得你们完全就是可以给自己加冕的人，你们不一定说一定要让别人如何去看待你和称赞你，而你自己其实已经把自己放在了一个相当重要的位置。如果你们再去考虑自己自立门户或者说转职的话，宇宙正在把这个礼物给你，你们将会看到很多机遇将会出现在你的生活。所以一些朋友，我觉得你们将会自立门户，或者说做创业，把你们的副业或兼职做得更好，好吧？好，所以第4副组牌的朋友我觉得你们大礼包其实非常有质感。它不单单只包含了比如说你的生活、你的事业、你的感情，它是一股真正的能量，会非常让你有底气，也会让你在未来这个阶段里边都极其有自信的去看到自己，去展现自己，去显化自己。因此你们当下正在去担心什么，正在去期待什么，宇宙都会给你一个 yes， 给你一个正向的回馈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在担心的原生家庭的问题、家人的问题、财产的问题等等，都会有一个非常好的解答。
宇宙会给你一个真正的解决。所以呢，虽然看起来解决的人是你们自己啊，当然我觉得许愿的人去做事情的都是你们自己，但是你们其实是在被宇宙真正鼓励的，真正支持的，因此这件事情是在顺势而为，好吧。最后看一下我们抽到的神谕卡是什么啊？第一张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Angels of Seven Chakras OK， 7个脉轮的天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卡牌当中每个脉轮都会有天使的翅膀 OK， 我们一起来结合这张牌来看吧。Know thyself OK， Know ourselves 知道我们自己，了解我们自己。为什么这两张牌一起来看呢？这张牌当中蕴含的一句话就是你不是海洋当中的一滴水，你是一滴水中的整个海洋。因此你可以真正的去了解你自己有多么的博大，你在提高自己的视野，你在用新的更高频率的目光这个视角来看待自己的时候，你会发现你和宇宙的连接是一体的，而且你就是整个宇宙。为什么要讲要先看这张牌呢？因为我们的每个脉轮当中都有一个天使，有可能你的每个脉轮都像是你的海洋当中的一滴水这滴水很重要，它有可能是带有了你的某一个能量，带有了你的某一个业力的信号，带有你的某一个课题等等。但你的天使们其实一直都在你的身边帮助你，而且你的脉轮有可能在未来的一个阶段将会真正的被一一打开。很多朋友，如果你们当下再去比如说我再去选择打开脉轮的某一个修行法门吧，或者说某一种练习等等，全部都算你们其实会发现你们更容易让自己去接收宇宙的讯息你们的一些之前，比如说你的海底轮、你的脐轮、你的喉轮、你的顶轮无论是哪一个地方的能量你将会完全去打通它，因此你将会有更大的一个能量去显化和吸收宇宙给你的高频率的信号其实对于你们来说，你们将会充满了这个 power 力量，你将会找到你的真实你的真实的这个真理，或者说你所去奉行的，你再去追寻的东西，你将会非常清晰的不再二元对立它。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你和宇宙和天使的连接将会非常的紧密，因为你们其实一直都是一体的，以及你其实会让自己在这个一体的过程当中变得更加的博大。所以当你真正理解了你是什么样的一个存在 OK， 你有可能是一个 Empress 皇后，好吗？你有可能是一个 Magician 魔术师，好吗？但你其实是所有人，你其实是所有的能量，你希望让自己去变换成为什么能量，你就是什么能量。Knight of Swords 原因就在于，其实你是比你自己想象的更加博大的，更加浩瀚的，以及更加具有能量的。有很多人其实你们会把自己内心当中的这个神性或者说你们内心当中真正的某一面的佛性给拿出来 OK， 比如说高频率的能量拿出来，这样的你将重新的去跟宇宙共频，而且你将会真正理解你是谁不管你是谁，你来自于哪里，你将要去做什么，真正的你其实是始终如一的就像我们一开始的冥想当中所要去讲的这个理论和帮助大家去 channel 去感受的 OK。 当你真正理解了自己的时候，你将会非常明确你在未来要去做什么，你的目标是什么，你要去真正的实现什么，你的梦想，你真正要去达成的这条路，你将会变得更加的清晰。这是你的顶轮和宇宙之间真正的连接，这个连接同样也是你的天线，同样也是你本身就带有的讯号。所以我觉得这个宇宙的礼物太丰盛了吧，第四副组牌的朋友非常的祝福大家，很为大家感到高兴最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宇宙给我们什么样的建议和指引。我们再看最后两张神谕卡，第一张 OK White Roseberry Love， 我们可以看到玫瑰精灵好吗？玫瑰小仙女，这是47号牌。我看到很多朋友你们其实会让自己在情感当中有一种满足感、丰盛感，不管你们现在是单身，然后你们有可能现在有一些情感的机遇，还有一些朋友你们有可能在选择，一些朋友有可能在等待，你们将会自由自在的去体验爱，而且这一次爱，不管是情感上的，还是跟友人的、跟原生家庭的、跟事业上的爱，这一次是你真正由心所愿，是你显化的结果，并且你会在这个爱当中自由，你不会在这个爱当中束缚。很多朋友其实你们的爱情的磁场和频率是蛮高的所以如果你们当下再去等待正缘，你们再去等待这个对的人，你再去期待某一个灵魂的回归，比如说我的 Twin Flame我的 Soul Mate 的回归，我的正缘的到来等等，
这件事情有可能会在未来的3到4个月当中渐渐的发生，而且它会比上一次更加的稳定，因为你们的能量更加稳定了。所以这个能量也在告诉大家，你们可以多去接触花朵和花卉，你们可以让自己多去感受，还有就是你们可以让自己的生活更加的丰盛有质感，因为你们知道自己是谁，你们将要去经历什么，这样的你们有可能会对于自己的未来更加确信啊，这也是我们显化当中很重要的一点。好，第2张牌看一下宇宙给我们哪样的一句话啊，这个箴言也是给我们的一个新年的或者说这个季节的祝福，好吗？あなたの感情はあなた自身が生み出すものです。You are the source of your own emotions。好，你是你情感的来源，你是你情感的源头啊。其实这句话里边包含了一个源头之意啊 ，source 也代表了，其实你就是你自己所经历的一切啊，你就是这一切。为什么？有可能你甚至是设计这一切的始作俑者，原因就在于其实你是爱本身，因此。你想让自己的未来出现什么样的情感，出现什么样的能量，你就要去如何调节自己，你才是你自身的源头，不是任何的一个人。OK， 我们总是在去讲源头，帮大家去连接 channel 源头，但其实我感觉到源头在我们的内心当中本身就已经存在在我们这个灵性的核心的地方本来就存在，因此你是带着你的源头再去生活的，或者说你是在你的源头当中不断去体验的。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的情感或者说你们的生活，你们对于这个生活的感情和热爱，应该用什么样的一个方式去成就它，成就自己，成全自己，你们都可以自己调节。如果之前你们还处在一些能量波动、情绪波动的状态里边，天使在告诉大家，你们需要去调节你们的脉轮了，而且你们这次要修的是脉轮的平衡。你们首先要去打通，还有就是连接你们的脉轮，天使帮助你们做清理，做一个能量的平衡和转化。你们将会拿出你们自身，可以说是全盛的一个能量。你们将会拿出你们最大的一个能量，去作用到你们生活的方方面面，也去享受这一个生活给你们带来的美好，好吧 ？OK， 那第4副牌的朋友我们今天所有的卡牌我解读到这里我感觉这副牌非常的有 power， 所以非常的恭喜和祝福选到第4副组牌的朋友。OK， 然后也希望大家在未来这个阶段真正的收到宇宙给你的这个礼物和能量的时候，看到属于你们未来的七彩。绚烂夺目多彩缤纷，很多美好的事件一定会一一发生。只要你们将自己调节起来，知道你们是谁的时候，你们将会发现你们本身就拥有一切，好吧 ？OK， 祝福大家开心、平安、幸福，有一个美好的年末假期。祝福大家，提前也祝福大家新年快乐。希望大家在未来的一个年度当中也是开心、平安、幸福的。感恩跟大家今天连结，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选到我们的第4副组牌，一颗粉色水晶的朋友们，我们的神谕卡都已经抽好了。那今天我们要一起来看的主题呢是2022的冬至以及圣诞来临之时，来自宇宙的一份礼物。那这份礼物呢是给我们的新年的，有可能是关于我们的生活，关于我们的事业，关于情感，关于灵性等等的层面和部分的。希望可以通过今天的卡牌帮助宇宙来传递给予大家的祝福和讯息。最要重要的就是希望大家可以带着这份礼物，带着这一份祝福和爱去迎接我们的新年。好，那第5副组牌的朋友我们抽了粉色水晶，最后的一副，我们看一下这个卡牌的能量讯息是什么，我们的 Tarot 主牌给我们什么样的讯号Death， 天哪，死神牌呀！我们可以看到大魔王来了好，大家不要怕死神牌一般朋友可能会觉得有一点怕怕的，但是更熟悉塔罗的朋友有可能知道，死神牌其实并不是一张坏牌，它代表的其实是一次蜕变，一次转折，一个真正的比如说一个能量场，一个 cycle 走到最后，我们不得不去做的新的转换。很多朋友我觉得宇宙在给你的能量是一次180度的大转弯，有可能是你正在被保护，你的暗黑能量的保护神已经出现了，帮你去除掉这些负面的能量场之前如果你的运气等等走到了一个，或者说你的整个的能量场走到了一个转折的低谷特别是在11月左右，12月前后有可能在渐渐变好。而这个冬至到来之时，你会发现有一些负面已经完全的要离开你的生活了。为什么？因为这一套牌的死神，我们可以看到它
背后带来的是一个全新的王朝，一个全新的世代。我们可以看到彩虹，我们可以看到丰盛，我们可以看到天使的歌声。为什么死神要先来临？因为他要帮助大家去清除这个万籁俱寂的 OK 已经死气沉沉的一个能量场和空间。所以我看到很多的朋友，宇宙在给你的这一个礼物有可能有这么一点重，有可能在之前你是一个承重的人，你是一个正在这个黑黑的屋子当中啊，去接受很多考验，接受很多历练，你甚至有可能正在去某一个低谷的时期在徘徊啊。很多朋友可能会说，哎，我还没有啊，等等，也没有关系，它有可能也代表了外在的一些环境的因素等等啊，一些事件，比如说我这份工作，比如说我现在处在的某一个环境等等，已经到了不得不去转换、不去改变的时候。而在这个冬至的时候，你会发现啊，属于你的这个春天，属于你的这个阳性的能量已经要到来了，你将会离开一个阴性的能量场。我们说啊，其实冬至这个时节，它其实是大地从阴性转向阳性的这个转变啊。当然，这个阳性不是我们这个 positive negative， 我们这个就是说 COVID 这件事情啊，跟我们这个事情是没有关系的。它更多的其实是在告诉我们的，就是你正在去经历的这个转折，或者说你好像在经历的一个完全黑暗的阶段，已经有光照进来了。好的。你的世界里边的守护神已经出现，所以你们在被保护，以及这次保护是非常 powerful 极其强而有力的。你将会在这个过程当中也完成属于你的蜕变，所以这是宇宙给你的这一份礼物啊。我很喜欢这张牌，我觉得这张牌让我觉得很有安全感。好的 OK， 那下面呢，我们一起开始抽牌啊，看一下第5副牌的朋友，我们这个大礼包的 OK，我们这个大礼包的封面啊，或者说我们的包装纸已经拆完，我们看一下这个礼包内容是什么，看一下我们的这一份礼物，好，是一份什么样的礼物呢？宇宙要给我们一份什么样的礼物？第一张牌是什么？ Page of Swords in reverse， 逆位的宝剑侍从。好，我们继续抽牌。第二张牌是什么 ？Chariot， 战车牌。好，我们继续抽牌。第三张牌是什么 ？Page of Pentacles， Page of Coins， 然后2个 Page， 2个侍从牌在旁边哦，然后中间是一个战车牌。我们继续抽牌吧，我去 clarify 一下这个能量是什么。Ace of Pentacles， Moon in reverse， 逆位的月亮。好，最后一张牌掉出来了。Emperor， 国王牌。哦，第5副牌团体你们也是很 powerful 啊！我觉得你们家族的神圣男性能量，你们家族的男性守护灵，或者说你的男性祖先、阳性的祖先正在你的周围保护你。我看到有可能啊，你们会觉得自己在冬至到来之前啊，某一个阶段有可能。我不知道是不是很贴切，但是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有可能处在一个有点孤立无援的状态，会觉得自己整个的能量、整个的情绪、整个的事业和情感卡住了、弱爆了等等。但是到了这个冬至到来之时啊，我们可以看到 Ace of Pentacles 就是这张牌，这张牌代表冬至啊，代表了我们的12月尾的这个节气啊，你已经正在得到宇宙给你的最新的信号，你在被保护，还是一个被保护能量，因为这边是战车，这边是国王。这边是月亮，好多 major arcana， 好多大牌啊！你们将会走出之前的不自信的、纠结的、彷徨的，或者说我在为了一个目标努力和试炼，但是我总是没有得到一个确切的让我满意的结果和答案。你们将会发现这个答案已经浮现在你的生活里边，你们将会有贵人加持，而且这个贵人有可能是来自于，不管是你们的家族还是某一个组织当中的长者、领导者，或者说是相当权威的人士、相当权威的组织。给你的认同、赞许，或者说干脆就是一种保护。对于你们来讲啊，我觉得你们是非常需要这个 justice， 你们非常的需要的是正义的判断啊，正确的判断，或者说你现在正在去下的 offer， 你给宇宙很多很多许愿等等，你做了很多的付出和努力，你需要一个 justice， 一个公正的能量的平衡、业力的平衡。或者说一个真正的裁决啊，你的世界的大裁判已经到来了，你的大裁判
就是这一位啊大魔王，他会帮助你啊。比如说你之前受到了不公正的待遇，你之前有可能觉得我的付出没有结果，或者说你有可能一直在去积极的、默默的温厚的去显化你想要去显化的梦想，也包括感情，也包括事业等等。很多朋友我觉得是在工作上的你在默默的投入你在去期待一个职业上面的认可呀，你在期待升职加薪一个好的执照但是没有得到公众的认同这个时候你会发现，你不需要再去做什么了，你再去投注的，你再去付出的，你再去期许的等等，已经 OK， 到了这个程度了，宇宙再给你应答，或者说你的许愿终于传递给了宇宙，宇宙给了你应答，这是一个正义的平衡的应答。你之前的所有付出，一些不公平的事件将会真正的被重新裁判，而且这一次你是被保护的，或这一次宇宙是倾向于你的，偏袒你的。为什么？因为这也是一个宇宙的公平法则。我看到很多朋友对于你们来讲不管是近期的学业也好，你们跟人的交流理解，互相理解也罢，还是你们在财富上的财运上的能量，有可能从整个的下半年开始7月开始也好，10月开始也罢，你在期待的很多事件有可能会让你有一点失望，甚至有一点无能为力，甚至你有可能在真正的经济方面出现了阻碍，出现了停滞，出现了卡顿。很多时候对于你们来讲，你们不是没有努力，没有付出，而是当下这个环境和时间点没有给你正向的回馈。很多朋友对于你们来讲，你们在生活和事业里边，你们在自己的个人生活当中其实是有一个非常强烈的高目标、高标准的。你跟宇宙的连接和你原生家族的连接，或者说你灵魂源头的连接是非常强烈的，所以你总是会有这样的一个讯号在告诉自己，我应该多做一些，我应该往这条路上去走。但是往往当你去走的时候，你却发现没有给我意想当中的结果，反而会让我经常去碰壁或者让我有点失望。同样在情感上也是一样的。第五副牌的朋友对于你们来说，情感上你有可能是这个付出的，你有可能是这个等待的，你有可能是这个没安全感的，没有自信的，或缺乏信念的。不是说你自己的能量不够，而是对方跟你有可能处在了同样的某一种面临的某一种课题，面临着某一种人生的大的任务。有可能对于你们来说，当下要去专注的都不一定是这一份感情。所以宇宙在当下接到了你的讯号和讯息，真正的派来了你需要的人事物来到你的生活当中。这一次你的磁场、你的气场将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提升，因为我看到你周遭的环境正在被清理，这就是你得到的这一份礼物。OK， 就很像是强力去污一样你周遭的一些负面的能量、污秽，或者说让你感受到黑暗的 OK 没有力量的事物，有可能正在被驱赶，而带来的是柔和的，是光的频率。我看到你们有可能也正在去不断的提升自己的能量，因为你们在被保护，所以说你们会自然而然的感觉到有一股力量和气场来到你的生活当中。OK， 在这个大地正在去转化它的磁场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一些纠结，你的一些二元对立，或者说你的一些犹豫而没有办法去实践的事情，这种让你在内心当中最惧怕、最恐惧的事件，其实已经渐渐结束，取而代之的是你对待自己的一种信念，你对待生活的一种信念，你重新开始的一种信念。有很多朋友他有可能也是你事业上的，比如说你之前的一些投资你之前要做的一些事情往往在外界没有给你特别好的一个环境，或者说你去接触到的一些人，他们其实也会让你有一种无力感，或者没有办法真正的帮助到你。你需要贵人的时候，有可能不得不孤立无援。还有就是很多时候你的世界出现了停滞，你也会发现我自己好像已经缺乏了一个识人的，比如说去辨识人的这样的一个能量和能力你对于自己的这种信念有可能正在暂停下来，有可能你正在缺失它。而宇宙在告诉你的就是你要去重拾你的信念了，你要去重新拿出你的天平和宝剑了。原因就在于宇宙正在去还是一样帮助你整理你周围的环境，外在的环境，让你真正的从一些尝试的一些让自己不得不站在一个比较初级的位置去看待的一些事情，有真正的良好的回馈。宇宙在告诉第五副牌的朋友其实你们所爱的，你们所专一的，你们所忠贞的坚持的事情其实并不是错的，你们走在一条对的路上，有可能只是时间不对，只是你遇见的合作伙伴或人不对。如果是情感当中的话，有可能是你们两个人
当下有可能是对的人、错的时间、错的地点，这个都算。不过其实你的直觉是准确的，你辨识的东西其实准确的。如果你之前已经迷茫了，我不知道什么是对的，或者说我选的对不对，我觉得你们需要让自己再坚持一点，再专注一点。原因就在于，其实这件事情已经出现了很强烈的转机。然后我看到，其实在帮助你的人事物是相当具有能量的，甚至如果在3D 世界当中，对方是比较有地位的，比较有能量场的，你们在被牢牢的保护着，而且你们已经被看到了。还有一些朋友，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讲，当下如果在修感情课题，它是一个 twin flame 的，它是一个 soul mate 也好，它有可能也是一个业力的课题。你们其实已经基本上完成这个业力的 cycle 了。如果你之前是这个付出方和被调走能量的一方，比如说我在消耗我的能量，我在付出我的能量，我在投注我自己在这件事情上，你会发现其实你的安全感，你的回报，或者说你对于自己的肯定已经渐渐的油然而生。原因就在于你不会让自己在一种自怨自艾的、缺乏能量的，或者说想法消极的状态里边啊，对方也一样。我觉得其实你们是同频共振的，所以对于你们来讲，如果事业上和家庭上的一些问题解决了，或者说你们个人发展的一些问题解决了，以及你们自我纠结的一些问题解决了，你们就不会再去在这个关系当中进行对立，或者说进行纠结。很多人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说，你们有可能会在未来的3个月到半年当中啊，大半年当中，未来这1年里边，其实对于你来讲，应该是好事更多的，或者说你会有更强烈的一种 power 这个权威感，去真正的决定我的世界要什么和不要什么，而不是像以前一样，我不得不让自己随波逐流。因为以前有可能你是一个你在做的事情当中的，你的世界当中的，你经营的事业里边的小孩子，你需要让自己呢稍微的谦虚认真，或者说甚至要去随波逐流。而未来我觉得你反而会让自己真正的开始去规避一些什么是对你良善的有益的，什么是对你有损害的。那什么能量和连接真正的能够去 support 你支持你，什么能量连接是会让你觉得并不是有益的优质的，你会真正的辨别它。帮助你辨别的不只是你自己，也是你的指导灵，也是你的祖先，好吗？他们有可能也都在这个地方啊，为你加油，为你使力。原因就是你的业力已经到了一个平衡的阶段。有很多人，我觉得对于你来讲，公正的对待，其实它有可能也是情感当中的一次确立。比如说，你会遇见真正的正缘啊，之前一直在等待正缘的朋友，有可能在前半个年度当中没有看到，或者说看到了一些人，反而你们都在一个不对的状态，包含你们自己。而这一次，你们在一个对的时间了，也在一个对的地点了，也在一个对的状态了，你们将会发现一些承诺，一些关乎于家族的连结，一些关乎于未来的计划 officially 一些计划正在开始，一些朋友有可能会在未来的大半年度当中遇见合适的人，或者说跟这个人真正的走到一个稳定状态，甚至会跟你们互相的家族有连结。还有就是你们有可能会给对方以承诺。Ace of Pentacles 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卡牌，在未来的1、2、3个月份当中啊，在未来看周牌的朋友也是一样的，这3个月份当中你会发现，其实你不会再催促自己，你不会再否定自己，你也不会在某一个方面去 push 自己，甚至是虐待自己，你会让自己真正的安定下来，或者说接纳我自己目前的状态。很多时候你们需要去怪罪的不是自己的能量，而是你们需要去看到外边的形势是什么样的。因此呢，我看到对于你们来说，那个最让你们去纠结的、恐惧的和不安的事情已经被解决完了，所以你们完全可以放心的让自己安歇一下、休息一下，你们再大胆的给自己时间去看待未来。还有很多朋友，我觉得对于你们来说啊，你们将会碰到相当有责任感的人，无论是工作和合作当中，还是情感当中，真正可以让你去依靠的，真正让你可以去付出你的能量被依赖的，无论男性能量、女性能量、阴性能量、阳性能量，你会发现其实这一次你会相当正式来看待这件事情，因为你也会发现你已经具备了这样的一个能量去给予对方保护，好吧？所以我觉得这份礼物啊，让第5副牌的朋友有可能更加，我觉得是更加成熟了，以及更加坚定了。还有就是，其实选到第5副牌的朋友，你们身上的阳性能量很强，就是上一副里边是会有皇后牌能量，这一副里边是国王牌能量，所以我觉得我看到的其实是一种非常有权威感的，
对，然后非常严肃的、庄重的，还有就是具有极大的保护力的一股能量啊。好，北焦点的狮子12宫，我们再看一下火星的巨蟹5宫。我觉得你们在生活里边还是会多少面临一些危机啊，危机感。然后这种危机感有可能是感情上的，有可能是财富上的，有可能是个人的形象上、个人的发展上等等等等。如果你们对待自己当下是一个不自信的状态，你们是一个我想回到过去啊，我对待当下外界的人事物都有一种不信任感，或者说你们在感情里边总会觉得你们情感的归属依托目前是缺乏一种力量，更多的时候你们内在很软，但是你们不得不去展现强硬的一面等等。宇宙在告诉你 surrender， 你可以在当下放松了，你可以让自己轻松一些了，因为属于你的一个强力的保护罩已经到来，就是宇宙的正义裁判。还有就是宇宙在鼓励大家去确立你们的价值观念啊。这边是海王星的处女2宫，你们需要真正的看到，而且是有自信有底气的去看到你坚持的，你想要去达成的这件事件，或者说这个观念，我的这个认知是正确的，去确立你的一个价值观念，包括财富观念等等等等。为什么？因为其实在之前的一个阶段，你们比较容易被带偏啊，或者说你们会被周围的一股能量带动。比如说对方想的是对的嘛，那是不是大环境是这样，我也应该是这样的呢？不对，其实你们内心当中有一套非常正确和完整的体系，而且是非常庄重的、庄严的，就在你的 DNA 当中，有可能是你的家族遗传给你的等很多能量啊，所以你们需要把这个能量真正的显化出来，拿出来，因为你拥有它，但是你有可能在雪藏它，甚至你有可能会去不再确信它。比如说我认为这件事情是对的，那我认为去帮助其他人是对的，我认为正直，我认为正义是对的，我认为这个世界是有公正的，或者说我的事业里边是有公正裁判的，你们还是要有这个信念，你们会被公正的裁判，你们的付出一定会有回报，你们在坚持的诚实的事情一定是对的，是被肯定的，因为这边是正义。所以很多朋友你们要坚持这个正确的价值理念，不要去让自己被误导，或者说不要让自己去缺乏这个信念啊。没有给大家在上道德课的意思，但是这也是宇宙要带给大家的一个信号。我觉得你们如果是真正的一直都是公正的一方，是你会觉得我有点傻正直啊 OK 巴卡小姐 K 我有点傻正直等等，这个傻正直是对的，原因就在于短期你有可能会看到有很多人他用一些走捷径的方法，用一些与众不同的方法 OK 非凡的方式啊双引号，他们会取得某一些成就，他们有可能会达成自己的某一种利益，他们有可能会模糊别人的视线，但是这永远都是暂时的。宇宙的业力就是平衡的，甚至我们每一世的业力都是平衡的。OK， 当下有一些人，如果他真正的破坏了你，甚至破坏了周围的环境，破坏了这一个平衡的能量场，他会被回报双引号的回报，也就是说他会收到属于他的果，属于他的果报等等。那你们在种的是什么样的一个因呢？你们在种的是什么样的一个种子呢？宇宙在告诉你，你们需要去种下正直的、善良的，或者说良善的种子，你们将会收获相当丰盛的结果对于你们来说，其实你们就是很多朋友，你们有可能是做法律专业的，你们有可能是做裁判类专业的，其实你们本身就是这个计量衡本身你们就是这个计量衡，你们就是这个裁判官，去做这个裁判官，有可能很难，有可能也会让你迷茫，有可能会让你变得跟普罗的大众都不太一样，但是你是这一个需要拿好这个计量衡的人，你是这一个磁场这个频率当中，这个3D 世界的某一个环境当中的标杆，千万不要让自己松懈下来。当然了，你们内心也不要让自己太过于紧绷你内心里边的这种，我认为是你的灵性、你的祖先和你真正的直觉告诉你应该去做的事情，它就是你的保护，好吗？你有一个很强的保护罩了，好吧 ？OK， 我们再帮大家解读一下，没有其他能量事业上
很多朋友你们在未来的3个月到半年之间就已经有了好的机会了，而且你们会大展宏图。因为我看到很多跟专业的机构相关的，你们的一些合作和属于你们的这个伯乐吧，其实已经在你们的世界当中了啊，会赞赏你的，会给予你机会的人。所以我觉得你们需要让自己自信起来，还有就是不需要自己冒进去尝试，但是坚守和确信的去做好你们应该去做的事情就 OK 了。还有一些朋友在情感上有可能并不自信，或者说当下还有一些矛盾，还有一些问题没有解决，你们有可能在当下很多事情都在你们的世界当中处在一个沉睡的频率当中，给自己以希望啊。我觉得属于你们的正式的这个情感 offer 已经马上就要到来。OK， 我觉得这个人他和你是同频率的，甚至你们是同样灵魂家族的，他将会在你的世界真正的去展现出自己真实的面貌。我觉得你们之前有可能都有一个 mask， 都有一个面具，有可能我需要去保护自己，我需要去坚持自己，我需要去让周围人如何看待我。那我觉得当你们度过了自己个人的一些课题啊，比如说事业的、经济的学业上的等等一些突破，你们会发现其实你们将会在那个最初的原点重新的以最真实的面貌去对待对方，真正的给对方这样的一个许诺，真正去展现你们内心当中的温柔，好吗？最后我们可以看一下今天的神谕卡告诉我们什么。这张牌很有趣啊，第一次抽到第19号 Letting go of urgency， Surrender, freedom from the time constraints。我觉得很多朋友，你们在最近这个阶段有可能在紧赶慢赶着一些什么，好像总是在被时间逼迫，或者说你们一直在冲，然后你们一直在让自己沉浸在你们的作业当中，你们的世界当中啊。我有很多事情要，今天这个 deadline， 明天是这件事情，你们的 schedule 永远都是非常满的。事业上来讲也是一样，从头忙到尾，很难给自己时间。我们可以看到这个，这边有一个男生啊，他已经受够了啊，正在走出他的大门。也就是说，其实你们还是一样的，这边2个大门的能量比较明显。你们走出这个大门，你们也是自己的这个大魔王，再将自己的世界重新的清理起来。我觉得你们现在需要去忽视掉一些时间给你们的紧迫。最初的你们是什么样的？我看到有很多朋友，其实你们是为了爱，为了你们自己的，比如说展现我的聪明才智和才华，甚至也是为了我的一个目标和理想去做一件事情的。而时间久了，这件事情好像已经变得模糊了，你好像已经被困在了这个空间当中，而当下宇宙已经把这个能量带到你的世界当中了。你可以让自己变成一个自主的人，你可以变成自己世界的国王或者女王。因为你之前的一些付出已经被宇宙平衡，已经被可以说你的成绩单已经寄出来了，所以你可以给自己时间去真正的不再逼迫自己，不再去催促自己，有条不紊的去进行你的生活，去平衡你的生活。所以如果你当下还在去赶一些什么的话，宇宙在告诉你特别是年尾了，然后有可能在我们的中华当中也要去度过我们的春节、新年等等马上新的能量就要到来了，必须要给自己一个时间去忘记这些，去重新的 refresh， 去重新的刷新你的能量，不再让自己去做这些做不完的堆成山一样的事情学生朋友也是一样的，不要逼迫自己在短时间之内去一定要达成什么，这些事情固然重要，但是最初的你呢，我看到其实你们正在逼不得已让自己变成一个工具人，或者说我好像逼不得已让自己一定要去做什么，但这并不是你喜欢的，甚至这并不是你承认的，也并不是你所钟爱的，并不是你在相信的，而是你不得不的。现在没有这些不得不 surrender 我去接受这样的一个自己，我去接受一个并不一定能够平衡一切的自己，但是我也要去找回我自己。我看到其实你们会从这个过程里边，从这个环境当中解脱出来，你们将会成就自己，而不是用这样的一个劳苦作业的方式有些朋友可能身上土星比较重，但这副牌里边让我看到你们要做的是一个冥王星的突破，或者说环境在教你，或者说引领你做一个冥王星的突破。冥王星是什么？是一种彻底的蜕变是推开这个门，推开这个城墙。我要把这个办公室推平好吗？用这样的一个方法一些朋友其实你们也适合去做一些职业上的规划、转化、提升等等。好，这边那张牌我们来看就是 protection， 一个保护。有没有这个男生有没有很帅？
好，刚刚放在这儿啊，就感觉相当的赏心悦目啊。这边是男性神的能量啊，跟这个 Empress 能量非常的相似。然后我看到这个牌有很有趣的一点啊，大家有犄角有没有看到？所以呢，我觉得这个牌的朋友啊，其实你们的世界当中，你也是一个小小的神，或者说你是神的一部分。很多时候呢，你会忽略这一点，但其实当你真正的理解到这一个部分，意识到这一个部分的时候，你将会焕发出很多的能量。你们在被牢牢的保护，还有就是在一些可能的情境底下，你们有可能也在自主的去寻求保护。比如说这件事情我真的搞不定了，我真的不觉得这件事情是属于我的，或者说我需要援助，我需要宇宙给我以力量，给我以滋养，给我以祝福。你们始终是在被保护的。所以第五副牌的朋友，你们的源头的神 OK， 你们祖先当中的男性神灵啊，正在给你一个强烈的保护，也在给你很多信号。还有就是你们的天线和雷达啊，其实是很灵敏的，所以你们知道你们应该去做什么。而当下这个时间点，你们反而应该让自己去做一个安静的美男子、美女子。你们需要让自己去沉静下来，收回你们的能量，重新的用平和的方式去爱自己，以及爱你们做的事情，爱你们周遭的环境。如果我累觉不爱了，爱不起来，那我们就转头走开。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或特别大的得失，相反的，有可能是我们自己啊，之前会用某一种方式来束缚我们自己。宇宙正在去鼓励你解绑了，好，最后看一下最后的建议和指引是什么。我们也抽了2张神谕卡，第一张我们看到的是 Spirit Guardian of Summer，OK，夏季的精神指引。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牌当中的讯息是 Expansion 37号，这2张牌啊19、37，OK。整数的能量，所以很多朋友，我觉得你们已经要完成一个完整的 cycle 了，然后你们下一个阶段的学习已经马上就要打开了，所以在明年的夏天，你将会真正的看到你的丰盛，一个高峰将会到来，有可能是职业上的你的播种，你的果实成熟了，或者说你有可能在明年的夏天将会收到不错的回馈，有可能会有好的 offer、好的进展、好的事业合作以及财富上的丰收啊，这个财富上的丰盛之意是非常强的。还有就是你在种的果实，比如说是情感上的，比如说家庭上的，比如说你的生活上的，这个果实都将会在对的时间真正成熟。我看到你们的盛夏将会到来，这是一个很美好的时节啊。当下我们是在北半球的冬季啊，南半球的朋友也可以一样啊。属于你们的好时节，未来的半年真的将会到来，而且这是宇宙给你们的真正嘉奖。这一次的礼物是给你们的能量上的一种清理，也包括是业力上的一种平衡，还有就是 good karma， 一些好的业力将会到来。如果是你的事业当中出现了这个 bad karma， 首先，如果你们已经做完了这个课，它将会结束。还有就是，如果是其他人对你做了不良好的事件，它也会被宇宙真正的回收，这是真正的一种平和。所以呢，我看到你们真正的一种拓展，你们的枝叶的一种丰盛，你们的一种真正的喜乐吧，我觉得是从内而外的一种快乐轻松，将会在半年的时候来临。有可能那也是你们的一次能量的达成了，有可能你们在计划着一些什么等等。第2张牌，我们读一下这张真言卡，宇宙给我们的一句话啊，作为我们新年给大家的一个宇宙的祝福。OK， あなたの心の底に流れる温かい心に従いなさい。There is a warm heart somewhere inside of you. Follow it. 温かい心に従いなさい。我觉得很多朋友啊，你们内心当中有一股暖流这张牌告诉我们，你要跟着你内心当中最心底的那一个暖流去走。你的内心当中有一个声音，有一个温暖的地方，有一个归属地，那是你需要去 follow 的，并且你不要把自己的内心真正的拘谨在某一个，或者说你不要去囚禁自己，你不要去封闭自己的心轮，或者说你要去逼迫自己做什么，你有你自己内心当中真正想要去释放的、跟随的。这是你内心当中完全的声音，这个声音就是来自于你的高我和宇宙的声音。这一股暖流可能是你的爱，有可能是你的归属感，有可能是你最柔软的一部分啊，已经被你封存了，但是它依旧存在，永远存在。很多朋友，我觉得这代表了你内心当中冰河的一种开化，有可能你之前为了去保护自己，不得不让自己
看起来坚硬啊，看起来我的心是一颗钢铁之心啊，有水泥的城墙，我不得不让自己去甚至做出很多我自己都觉得很机械化的事情，或者说我不喜欢去做的事情。这一次你要跟着自己内心的声音去走 ，OK， 去走，然后去打开你的门，去看到外界的世界，去选择臣服啊。这个臣服就是我不再去逼迫自己，我看到属于你们的丰盛的时间马上就要到来。但是这一次不一定是我要努力，我要努力，然后我要去坚持，加油，加油，来得到的结果。相反的啊，宇宙会在自然而然的时间给你最好的结果。然后你们需要去疼爱和珍视自己多一点，因为宇宙在保护你，好吗？很多朋友，你们当下想要去做什么呢？你们最爱的是什么呢？有没有花一点时间去疼爱自己、理解自己、跟从自己内心的声音？如果已经忘记它很长时间了啊，鼓励大家在未来这几个月份当中，经常的跟自己的内心小孩做一个交流和连接，去做你喜爱的事情，去做一些幼稚的事情，去做一些童年的自己私下最爱的事情，你将会重新的找回它，疗愈它，并且这一次你不再需要用比如说我要把这个小孩关禁闭的方式来保护他，这一次整个的你都是在被保护的，这是宇宙给你的这份礼物，好吗？OK，那第5副牌的朋友，我们今天所有的卡牌就解到这里啦，很感恩跟大家今天连结，那祝福大家是开心、平安、幸福的，在这个年末年始啊，我们今年的年尾，2023年的年初，拥有一个好的气场和频率，宇宙在这里祝福和保护大家，也希望能够把这个祝福和保护传递给大家。一些朋友啊，我感受到你们需要去做一个 cleansing， 就是你们的环境、你们的磁场需要一个调节，所以你们有可能可以通过水晶啊、熏香啊、蜡烛啊，当然是在安全的环境底下、安全的情况底下，然后去做一个磁场的空间的净化，还有你们自身的净化。有些朋友你们需要通过一个小旅行或者说小放松，来去给自己一个心灵的假期。你们的世界其实正在呼唤着你们的回归，所以说宇宙这一次也正在去召唤和保护你们啦。我相信在未来一个阶段，大家能量上真正的会有一次进展和提升，然后也在这里去真正的祝福大家，祝福大家新年快乐。然后我们今天的连接就到这里了，感恩跟大家今天的连接和大家今天的观看，那让我们下一期再见吧，拜拜。